姑奶奶，我竟然晕船了！哎呀，原主这身体真是棉花捏的。宁熙华来到宜州已经3年了，也是在3年前，他莫名其妙穿进了这本书里。假期无聊时，他随手翻开了一本名叫《太子妃甜宠日记》的玛丽苏小说。这本小说主要是讲身为庶女的女主和身为皇子的男主相识相爱，最终突破重重阻碍，有情人终成眷属。中间当然少不了各种误会与狗血齐飞、虐身虐心的老套桥段。令宁熙华印象深刻的是，这本小说里居然有个和他同名的恶毒反派女配，因为痴恋男主，各种使坏陷害女主，却屡屡反向助攻了，男女主感情升温。宁熙华没想到，他头一天晚上还在吐槽这小说里的糟心女配，第二天醒来就穿成了女配本配。落水声在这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明显。又一声扑通传来，在甲板的另一头，有2个身穿黑色侍卫服的人将一个等人高的麻袋丢进了江里。显然刚刚第一次落水声也是这么来的。月黑风高夜，杀人放火时啊，这是作案现场。这什么运气，出来透个气都能遇到犯罪现场。这2人手法干净利落，抛可是丝毫不拖泥带水，一看就是专业的。而现在送我回京的都是老宅的普通护卫，肯定不是他们的对手。如果对方这是想杀我灭口的话，或许还没等到护卫赶到，我就已经同那些麻袋一样沉尸江底了。哎呀，嘿，主子，这个人很危险。私定后，宁熙华不退反进，朝那人方向走了几步，将自己整个人都暴露在对方视野当中，姿态端庄，恭恭敬敬地向他行了一个世家小姐在正式场合上才会对上位者行的大礼。他行礼是想告知对方他并无恶意，也愿意顺服对方，保守秘密，但他出身世家，身份不低，杀掉他会引来一系列麻烦，以此打消对方灭口的念头。就在宁熙华还在犹豫要不要再直接一点表明自己岳西郡主的身份时，那白衣男子遥遥对他点了点头，表示这礼我领了，俨然一副世家贵公子的做派。走吧。这艘客船是宜州通往京城最大也是最豪华的客船，票价十分高昂。乘坐这条船往来的不是达官显贵，就是富商名士。看那白衣男子通身的气度和2个护卫训练有素的样子，必然不是什么寻常家事。不过又有哪位侯府公卿家的公子能在这客船上悄无声息地杀掉2个来历不明的人呢？关键是为什么要杀人呢？哎呀，这事怎么看怎么不对劲。不过好在他们似乎并没有想要灭口的意思。好不容易苟得小命，还是别在危险边缘疯狂猜测了。至于到了京城会不会有什么后患，哎呀算了，可能也不止这一个后患，男女主不还等着吗？哎呦，算了算了，这都不压身。主子，刚刚那女子是，明明那女子已经看见我们了，哪怕对方是个世家女，依着主子的性格，也能不费吹灰之力的解决了，为何偏偏放过了她？你看见她身上的披风了吗？披风？虽然那女子姿容绝艳，但主子也不是见美色就心软的人啊。主子说的是那身白貂披风吧？那女子身上的白貂披风通体雪白，找不到一丝杂色。益州虽富庶，但这种品质的白貂披风，整个益州也找不出几件来。你是说这女子身份不一般？唉，益州能随便穿着这种披风的世家女，恐怕也只有那一位了。如果是她动了，的确会很麻烦。你说了半天，到底是谁呀？一直被吊着，怀流都有些着急了。怀川再次向他翻了个白眼，为他的智商感到唏嘘。宁王的嫡女，岳西郡主宁熙华。怀流知道宁王是李朝唯一的异姓亲王，
掌握30万兵权，镇守北疆。越系郡主不仅是他的嫡女，也是他唯一的子嗣。居然是他，那是挺麻烦的。他这次从宜州回京做甚？没记错的话，越系郡主今年已经快17了。我知道了，他是回来成亲的。反应慢还爱八卦，什么时候能稳重点才能为主子分忧？主子，这京城的水怕是要更浑了。有意思。也不知说的是京城的事儿有意思，还是宁熙华这个人有意思。今早船上有什么特别的事发生吗？没有啊，跟昨天一样。果然，那些人什么痕迹都没留下，除了我，怕是没有人知道昨晚发生过什么。郡主，你问这个干什么？是在船上待得无聊了吗？啊，没有，随便问问。接下来的日子风平浪静，宁熙华为了避免意外，甚至能不出舱就不出舱。宋一都担心他是不是快憋坏了。在江上航行了近1月后，他们终于到了京城。哎呀，真好，再也不用晕船了。要回宁王府，他莫名有些近乡情怯。原身母亲因病早逝，宁王也未再娶，整个宁王府只有他一个孩子。宁王因此对原身极度溺爱，要星星摘月亮都不在话下。现实世界的他孑然一身，无牵无挂，却没想到在穿书后得了一个疼爱他的父亲。原身既然已经不在了，那他就代替原身，好好照顾他的亲人。回来了就好啊，回来了就好。二人相携回到府内，一路上宁王都在问询宁熙华这几年过得如何，有没有受委屈。他从这声声念叨中感受到了最诚挚的父爱。父王，我过得很好。老头子，我过得很好。宁熙华心里更难受了，他又怎么不知道原身从不喊他父王，只会没大没小的喊他老头子。他也从不计较，他只是不想顶着原身的身份去欺骗他最亲、为他付出最多的人。无论宁王有没有发现他不是原身，对他而言都是残忍的，但想必知道女儿已经不在了，错将一腔真心付给一个代替他女儿的骗子，才是最令人无法接受的。所以宁熙华选择告诉他真相。在这本书里，宁王是世界上最好的父亲，他为了原身可以付出一切，甚至在原身死后明知不可为，但仍是倾尽所有去报复男主，为原身报仇。宁熙华觉得这样的父亲不应该被他这个女儿所欺骗，也不应当被辜负。宁王终于缓了过来，他抬头看着眼前的少女，是他的熙华没错，但却又不是那个只会骄纵地冲他无理取闹的熙华了。少女仍是真挚地望着他，眼中还流露出一丝担心。是个好孩子，虽然不是以前他的熙华了，却也还是宁熙华。宁王眼睛有些酸涩，他想起17年前慧苦大师对熙华的批语和最后对他说的话：你这孩子留不住的，一切随缘吧。终是应了慧苦大师的话呀。阿月，我还是留不住我们的熙华。没事的啊，好孩子，回来就好，回来就好。可这个孩子也是熙华呀。老头子，你果然是世界上最好的父亲，从今天起你也是我的父亲了。这得来不易的亲情，我绝不允许被任何人随意毁掉。熙华，这几日天气好，抽个时间去一趟灵山寺吧。家里待着舒服，不想出门。肥宅西果断拒绝。宁王听着这一声家里，心里一阵郁铁。这几日
这孩子是真的把这里当家了。还吃？你也不出去多走动走动，再这样下去啊，非得变成个小肥猪。老头子，你也不看看你自己，3年前还是身姿挺拔，能称得上军中儒将，现在，肚子都大了一圈，是不是上油腻了吧？说吧，出门就算了，为什么非要去灵山寺？我在灵山寺供了你母亲的香火，你这次回来去看看她啊，替我把香火也续一下，顺便呢替我拜访一下慧苦大师。你为什么不自己去拜访？我去有什么用？让你去你就去，肯定有我的道理啊，哪有这么多问题啊？还不是你自己犯懒？哎呀，知道了，我明天就去。切，这老头子神神叨叨的，还不让人问。顾月虽早逝，但他这一生过得一直都很幸福，反倒是老头子这么长情，这些年怕是受了不少相思之苦。哎呀，算了，回去以后还是少跟老头子吵2句嘴。宁姐姐，好久不见。得，圣主找来了，还真是冤家路窄，第一次出门都能遇见女主。这样的美人，倘若苏旭见到她，还会像从前那样对她厌烦至极，视之不理吗？若他知道林梦离评价她有慵懒随意的气质，他肯定会翻个白眼告诉她那叫咸鱼气质。但林梦离不一样，她真的是标准的白莲花模样，或许容貌不够惊艳，但长相清秀，气质柔弱，性格又单纯善良，很容易激起男人的保护欲和征服欲。但是林梦离真的是个单纯的玛丽苏小白花吗？原书中圣上赐婚3年后，太子因病薨逝，男主苏旭在宁王的扶持下，没过1年就被立为了太子，原身水涨船高，成为了准太子妃。可苏旭刚被立为储君，就不顾原身反对，坚持要纳林梦离为侧妃，并选在同一天成婚。原身愤恨不已，并以死相逼，但苏旭对原身厌恶至极，置之不理。原身因苏旭的绝情彻底绝望，弄假成真，一时间想不开，真的就服毒自尽了。但宁熙华穿书后的第1天夜里，他就做了一个很长的梦，这个梦却跟宁熙华看过的原书剧情大相径庭。是你们？真是天真啊！你贵为郡主又如何？淑妻还不是在我脚下。梦中原身的绝望和痛苦实在是太过真实了，以至于他至今都记得原身对林梦离刻骨的恨意。林梦离可绝不是书里写的那个善良温婉的小白花，相反，她是根有毒的蛇蝎草。林小姐客气了，众所周知，宁王府只有我一个郡主，我可没有什么妹妹的。林小姐还是唤我郡主便好。什么宁姐姐，喊得怪膈应人的。哼，宁熙华，这是嘲讽我身为庶女，身份低微，不配叫她姐姐吗？是我失礼，还请郡主见谅。哼，像宁熙华这样的废物，也就只能拿身份耀武扬威了。除了身份地位，他还有什么？郡主这次回京，想必是久居了，王爷也一定挑好了乘龙快婿。也不知是哪家公子有这等福气，能得郡主青睐啊。婚姻大事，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我不像林小姐对别人家的郎君这么感兴趣，也不知林大人有没有为林小姐找到如意郎君。是我的不是，
虽然我只是真的关心郡主近况，但到底不该妄议郡主亲事。林小姐知道就好。我们小姐只是关心你，你不领情就算了，还责怪于她。你是郡主就了不起吗？就能这么咄咄逼人？看来以前电视剧里演的都没错，每个玛丽苏柔弱女主身边总有一个打抱不平为她出头的忠心丫头，且总是能通过这个丫头说出女主柔弱善良人设所不能说的话。昨天松一给染的指尖颜色均匀，十指纤纤，指尖透粉，像是10朵粉嫩未开的海棠花苞，倒是怪好看的。你听见没有？你今天必须向我们家小姐道歉。红娘，别说了。在一个封建王朝，是什么给了一个吏部郎中庶女身旁的小丫鬟勇气，让她敢指着当朝君主兴师问罪的？梁静茹吗？还是玛丽苏小说里的女主都这么有？明明都不想掺和女主这些破事儿了，她倒是非得找上门来。哼，这是欺负原身之前都是耍嘴皮子，从来没动过真格的。可她不是原身，她从小在福利院长大，向来知道这种人只要给脸就会得寸进尺。况且这3年如意的郡主生活是真真给她养出了一身郡主的傲气来。这要是不给点颜色，不仅对不起宁王府这3年来花在我身上的功夫，也白瞎了原身这恶毒女配的身份。宁熙华转头向身后跟来的嬷嬷看了眼，嬷嬷们秒懂他的意思，其中一个嬷嬷冲上去就朝这个叫红娘的小丫鬟脸上甩了一巴掌。哪儿来的贱婢，也敢对郡主无礼？红娘还没反应过来，另一个嬷嬷就眼疾手快，一下子踹上了她膝盖，让她跪倒在地。郡主，您这恕我唐突，红娘何错之有？敢对当朝郡主大呼小叫，这叫何错之有？没有把她扭送府衙，都是郡主仁慈。要是林小姐有意见，我看还是送去府衙，要金兆尹审一审才好。3年前，他们就让郡主吃了不少暗亏，奈何郡主都是嘴上逞能，从未真的对他们如何。唉，现在不一样了，郡主长大了，早就不是从前那个看似任性、实则心软的小姑娘了。现在的郡主若是真任性起来，整个医主都拿她没办法，可不会让这俩人讨了便宜还卖乖。世家小姐姐明争暗斗太平常了，哪有上来就甩人巴掌还扭送府衙的？刚刚还以为宁熙华变了，现在看来他是变了，变得比从前更加嚣张跋扈了，居然一点脸面都不要。他难道不怕传出去坏了闺誉吗？是红娘之过，望郡主看在他护主心切，饶过他这一次。林梦离只能低头服软，本来是想让宁熙华在灵山寺惹出乱子的，但没成想到他如此胆大。他的贴身丫鬟要是被送了府衙，无论是何原因，他的名声也会跟着受损。他可不能陪着宁熙华发疯。看来林府下人规矩不怎么样，但倒是都挺忠心的。还望林小姐回府后教下人好生调教，不然下次可能就不是一巴掌这么简单了。哈哈，瞧瞧，这才是恶毒女配该有的样子，想坏我声誉，那我就拖着小白花一起看看谁比谁疯。哼，我好歹一个郡主，小白花还没成为太子妃呢，派一个丫鬟就敢硬刚，这不是妥妥上来送人头？女主前期都这么没脑子的吗？还是原生以前太好欺负了？还不谢过郡主？谢郡主宽恕。小白花一副隐忍的模样，谢过他后就带着自己忠心的好丫鬟匆匆告退了。这对主仆成天哭哭啼啼的，总一副郡主欺负了他们的模样。今天可算是出了口恶气，还是郡主厉害。哼，也不算厉害，不过就是这次真欺负了他们一回罢了。
都说虎父无犬女，郡主如今的模样啊，大气沉稳，通身贵气，真真是衬得起宁王府的门楣呀。啊，这不是之前船上遇见的白衣男子吗？当时下船的时候，他心里就有些忐忑，怕看见这人杀人灭口的事儿会引来什么后患。但等这回真的再遇上了，他心里的石头反倒是落地了。这人都能在灵山寺乱窜了，皇亲贵戚、高官显贵的身份肯定是跑不了了。看这样子，估计以后在京城里也难免有交集。鲜于熙表示，反正也躲不过去，还谈什么后患？哎呀，随意吧。不过这人今天倒是和之前见到的有些不一样，面色苍白，一袭单薄的青衣更添羸弱之感。哟，小伙子还有2副面孔呢。不过这人难不成刚刚就一直站在这里偷听，也不出个声，神出鬼没的。宁熙华倒是不在意刚刚和林梦离的小插曲有没有被人看到，但看着眼前这人意味深长的眼神，还是有些不自在，总觉得这人在算计他什么。他又想起船上那晚，这人看他跟看死物似的眼神，脖子不由一紧。这人应该是个大佬，刚不过，溜了溜了。贫僧观殿下气运，看来命定之人已经出现了。哦，几年前大师说的所谓命定之人时，我还觉得自己不一定能活到这人出现呢。阿弥陀佛，本来殿下气运加深，不听贫僧妄言也无妨，只是殿下命中有一劫，这命定之人除了跟殿下多有纠葛外，最重要的是可为殿下化去这一死劫。可我从不把性命交于他人之手，他人也没这个义务为我化劫。非也，不是义务，而是这人与殿下有缘。缘分这东西不可捉摸，我也不一定能活到与之结缘呢。殿下说笑了，殿下身上的毒早已拔除，无性命之忧，只是这梦里最毒性顽强，余毒难清。这几年调养得当，殿下身体已恢复大半，只需清理最后一丝余毒即可痊愈。只是这最后一丝余毒也最为顽固，贫僧虽有法一试，但却少了一味药材。是什么奇珍异宝，竟让大师都未曾寻到？阴岩花不仅稀有，还极难寻觅。这种药草虽然对生长环境不苛刻，但实在是长得太过普通，不开花时与路边野草无异，即便是长在脚下，几十年的老药师也难以发现。这花开后虽能辨认，但又跟路边的野花太过相像。最重要的是，因烟花花期不定，只有在开花时采摘，才能保持药性。知道了，我会让人留意。找不找得到，用大师的话说，还得看天意。这还是去年寺里后山种的旧茶，今年刚刚春至，新茶还得等些时候才能采摘，施主莫要嫌弃啊。慧苦大师客气了，您这茶入口醇厚，入喉后不仅有回甘，细品还有微微的苦，十分独特。阿弥陀佛，施主慧根深厚，与我佛有缘。怎么客气的夸了下对方的茶，就与佛有缘了？
能从这茶中尝到甘的人不少，能品到苦的却是寥寥无几。这10多年，除了偏桑刚见的另外一位施主，也就是施主您，跟偏桑说这茶苦了。刚刚见的另一位施主，莫不是那人？施主此次来，是宁施主让您来找偏桑的吧？今日天寒，家父旧疾发作，腿脚不便，特意托我来拜托大师。什么腿脚不便？估计就是懒。他让你来，应该是想让偏桑看看施主是不是已经应了偏桑当年的批命。啊？什么批命？一体双魂，天赋奇缘。还有这事？老头子居然忍住没说。大师，那您觉得既定的命运有可能被更改吗？阿弥陀佛，万事随缘，施主平心而为即可。郡主，这是这些日子以来收到的请柬和拜帖，都是听闻您回京后送来的。本来宁熙华一个帖子都不想接，奈何老头子发了话。你懒得在王府办接风宴就算了，但我宁王府的郡主可不能畏手畏脚缩在家里，让人看清了去。所以现在他只能在这儿苦哈哈的扒帖子。四公主苏月，不就是原书男主的亲妹妹，女主后来的亲闺蜜？这四公主为人骄纵，又素来与郡主不对付，郡主若赴宴，指不定她又要耍什么手段欺负郡主。原书中这四公主和原身简直并称京城鬼见愁，一个公主，一个郡主，打不得骂不得抓不得，作天作地惹乱子，家里人一天到晚都在收拾这俩人作出来的烂摊子，偏偏这俩人打小不对付。月溪郡主到呀，这不是我们月溪郡主吗？见到本公主还不行礼？我就不跟公主见外了，免得等会公主还得还礼。宁熙华虽然仅仅是郡主，却一出生就获月溪，封地富庶辽阔，圣上亲自享公主尊荣，品阶硬生生被提了一阶，跟四公主这个没封号没封地的普通公主品阶相同。照这么算，宁熙华当然不用给她行礼。经年未见，郡主除了变得更牙尖嘴利外，倒是喜欢上锦紫这等老气横秋的颜色了。怎么，是一州的山水不养人吗？怎么衬得郡主生生憔悴了这许多？是吗？可我听闻先皇后就甚爱锦紫，出席国宴经常穿着，圣上也曾夸先皇后着锦紫气韵非凡。恰好府上祖母也偏爱锦紫，因此给我做了这许多锦紫衣裳，穿上祖母看着也十分开心。连四公主都压不住宁熙华了，说是在这场欢宴上让宁熙华出尽风头，让众人逆转对她的评价，那我在孙贵妃处的胜算还剩几分？粉嫩的桃花，飘逸的白衣，清丽的少女奏出一曲缠绵，这场景怎能不引得众人遐思？就连宁熙华也觉得，这小白花虽然性格不咋地，但这琴弹的确实不错。诸位谬赞，我这琴技只是寥寥，想当年宁王妃才是琴艺高超，一曲名动京城。是啊，想当年宁王妃惊鸿一曲，至今让人难忘。郡主身为宁王妃爱女，在琴这方面肯定得了王妃真传吧？我等可否有幸听郡主一曲啊？公主相邀，却知不恭。但我琴技拙劣，远比不上林姑娘，未免污了众位耳朵，能否请林姑娘为我和音，以掩瑕疵？郡主过谦了，为郡主和音是我的荣幸。哼，这宁熙华多
少是有些不知天高地厚了。这边宁熙华摆好琴，台下已经有人认出来，他的琴是绝世名琴明泽。凭什么？宁熙华根本不配用这么好的琴演奏。本来和音都是等主奏起手后才根据情况配合，但林梦离现在怒火中烧，看到宁熙华示意，他毫不犹豫地起手弹起了雅的前奏，先声夺人。台下众人讶异，看不出来林小姐的好胜之心如此强。专门等她弹了一小段后才轻抚琴弦，然后抬手，金歌之声炸起，彻底撕碎了雅乐之声的繁华。战鼓声响，厮杀声漫天，银枪碧血，铁马冰河。林梦离顿时弹错了一个音，他连忙稳住心神，努力想要恢复之前的琴意。伴随着宁熙华再一次重音响起，刀剑破阵，林梦离的琴弦也突然崩断。他停下手来，不敢置信地看着断掉的琴弦。一曲弹罢，台下鸦雀无声，好半晌才有人反应过来。郡主不愧是将门虎女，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该死的，又让宁熙华出了风头。这林梦离平日一副才女的样子，到了关键时刻却这么没用，连个宁熙华都压不住。没想到郡主如此深藏不露，这曲子我都没听过，也不知是哪位高人谱写的。家中仆从多是从军中退役的将士及家眷，这曲子是听闻他们在边塞发生的故事后有感而发，遂作此曲。至于琴技，如郡主所言，得家母真传罢了。宁王府不愧是我大理的脊梁，竟如此善待将士。我看此曲不过是无病呻吟，卖弄情怀罢了。看着这人标准玛丽苏男主的长相，再看看众人的反应，宁熙华用脚趾头猜都知道，这是原书男主苏旭来给女主撑场子了。离儿怎么这么不小心，为这种班门弄斧、故作姿态的人受伤，不值得。只要有苏旭在，我就是那些高门贵女中最特殊、最被艳羡的人。岳西郡主不过一闺秀，大门不出二门不迈，何以谈边塞杀敌、壮士思乡？啊，阁下是郡主，这是三殿下，您又是见过。啊，原来是三殿下，失礼了，多年不见，殿下风采依旧啊。宁熙华，这宁熙华在宜州待了3年，别的没长进，这张嘴倒是更放肆了。之前哪怕再怎么骄纵，也从来没有忤逆过自己，现在倒是学会口出狂言了。殿下恕罪，是我学艺不精，又未曾远到边疆，只能通过家中中仆口中一窥我朝将士风采，未能展示边疆将士的英勇善战，污了殿下的耳朵。啊，不知殿下可曾亲至边疆，一睹我大理将士铮铮风骨？你，朝中兵权一分为3，宁王掌北疆，白家掌西域，姚家掌南疆。除此之外，圣上手中御林军直辖京城，统京城安全。自古得兵权者得天下，他一直想要获取一小部分兵权，以期建立自己的势力，可父皇却连军中历练的机会都未给过他。宁熙华，如果你期望以这种方式赢得我的关注，那我劝你死了这条心，你这是痴心妄想。是我嘲讽的不够明白吗？还是这人自恋到这种程度啊？喂，3年都过去了，我都表示不认识他了，苏旭还搁这幻想我对他欲擒故纵呢。哼，这位三殿下，虽然您身份尊贵，但也只是2只眼睛一个嘴巴，我实在是看不出来您哪里值得我对您产生非分之想。与其在这儿与我多说无益，不如赶紧带着您怀里的林姑娘去包扎伤口，大庭广众的影响不好。
这人怎么话说的这样露骨？哼，希望你最好是真的这么想。唉，这威严也实在是大。殿下，是我不好，今天有事耽搁来晚了，让离儿受了委屈。多亏了殿下，离儿一看到殿下，就什么委屈都没了。有我在，离儿什么都不用怕。好家伙，这么刺激！郡主，吓到了？那倒没有，就是没想到林小姐平时一副冰清玉洁的样子，私底下却这么孟浪。两情相悦也不好说人家什么。可是他们都没订婚呢，换了我们普通人家，像林小姐这么主动，被男方家里知道了是会被看轻的。小小年纪懂得倒挺多，那要是我也这样怎么办？郡主肯定不会这样的，但要是郡主这么主动，那骏马爷一定是个很好的男子。这小丫头倒真是我的小迷妹，三观都以我为标准。郡主，那我们走吗？这次四公主借着孙贵妃的光，借得微垣设宴，但也只令太子开放了前庭大部分。这围墙另一边，想必就是此次未曾开放的后庭。后庭总该没人来了吧？等时间差不多了，他再翻回去，又不用撞见小白花和男主腻歪，又不用原路回去应付那些公子小姐，简直完美。郡主，您头是会松的。没事儿，我刚扶着呢。哎呀，郡主，您衣裳会弄皱的。没事儿，我刚翻的时候注意着呢，不会皱的。那郡主，您有没有想过，我可能翻不上去？哎呀，我忘了，对不起啊，松一。哎，要不你顺着墙找一下入口，我在里面等你。如果碰到旁人了，就说我外衫脏了，嘱咐你去拿衣物了。哎呀，只能这样了。那郡主，你小心一些，我马上就进来。宁熙华还未来得及感叹这阁内布置精美，他就被人只手掐着他的脖子。竟是之前在船上遇到的白衣青年。哎呀，这要是杀人灭口的话，早在船上他就动手了，根本不用等到现在。而且这人现在的状态好像不太对劲。男人双目通红，眼中的血丝衬的，令人惊艳的瞳孔有些失焦。宁熙华看出眼前这人的挣扎，不敢贸然出声惊扰，缓了半晌，那人终于缓慢地松开了手。宁熙华刚松一口气，下一刻，这人居然咬住了他的脖子。宁熙华怒火中烧，泄愤般的也狠狠咬住了男人的肩膀。宁熙华心中虽抱怨，但也明显感受到，随着这一口咬下去，身上压着他的人气息逐渐平缓了下去。靠，这人果然是属狗的吧？不过好在这人貌似已经发完疯了，起码目前看起来他的小命是保住了。他不是傻子，若是前两次遇见这个男人，还只能推测他是京城的高官显贵，但今天他出现在这里，其身份已经昭然若揭。能一个人在威园未开放的后庭楼阁里发疯，周围一个侍卫都不见，除了他这不按常理翻墙进来的，就只能是威园的主人太子殿下本人了。毁灭吧，赶紧的。再次确认了身上蹭着他的人形大狗狗不会发疯伤害他，咸鱼溪表示他彻底躺平了。他好累，他现在只想睡觉，等到宁熙华呼吸平稳时，
苏碧从他身上抬起了头，神色复杂地看着酣然入睡的少女。半晌，他再次埋手进了她的颈窝，双手紧了紧怀中的人，听着他的呼吸声一起陷入了久违的梦境。脖子！郡主，您终于醒了。苏依，你什么时候来的？郡主，我找到了后庭的正门，那里有人守着，说外人不让进。我等了半天也没见您出来，担心死我了。哦，那你最后是怎么进来的？月溪郡主，您这丫鬟可不得了了。宁熙华一眼就认出，这两人就是当初在船上帮着苏碧抛尸，临走时向他行礼的两人，看样子应该是苏碧的心腹。郡主，您这丫鬟在门口久等不见您，我们的人听命不让她进，她差点回去找宁王派兵，掀了整个威远呢。这丫头忠心，倒是让你见笑了。是我们的问题，底下的人没能发现郡主，害得郡主的婢女担心，差点引起误会。还好我二人发现的及时，将您的婢女带了进来。果然是心腹，明明是他自己擅闯后庭引的事端，从这人口中说来，却是他们失职。这一番话说的再刁蛮的人也无法挑刺。我是怀川，这是怀流，殿下命我二人送郡主回府。那就谢过殿下了。郡主，这是殿下吩咐我交给您的金疮药，是皇家贡品，效果比一般的要好上数倍。属下已指使威远的管事在散宴前告知四公主，说郡主身体不适，提前回府了。怀流也带着郡主的婢女，吩咐了王府的车驾先行返回。威远无人知道郡主还在此处未归，还真是滴水不漏。到了王府，打发了丫头跟老头子回话说他太累了想歇息，他连老头子面都没见，就直接回了闺房。说是闺房，不如说是庭院，就比主院小一点，却占了宁王府最好的地方。不等松一询问，他便把今日在威园发生的事情简单的跟松一交代了下。郡主是说这太子殿下可能身患恶疾？我也不确定，但看那等情景，反倒更像是中毒。不管什么原因，这太子殿下下手也太重了。您瞧瞧，您这一拳亲自掐痕不说，顶着这么大个牙印，郡主这几天怕是不用出门了。我反正也不想出门来着。啊，你别告诉老头子，免得他担心。哎，郡主，有人给您送了东西。给我？门房上回道是威远管事送来的，说是您昨天在威远丢失的东西，今天早到后特地给您送过来的。哎，拿让我看看。他打开木匣，发现整个匣子满满当当的装着整匣名贵的珠宝。郡主，这是……唉，看来今天宅不了家了。嘿，这位贵客，可是要用餐？雅座还是包厢？可有预定啊5楼，谢谢。哎，好嘞，贵客您稍等，我让掌柜的来招呼您。郡主可能不知道，这听风楼虽然有5层，但5楼常年都不开放。1楼大堂，2楼雅座，3、4楼是包厢，5楼据说是老板专门留下招待朋友的，除了老板密友，非文采出众者不得入内。一个酒楼还这么多规矩，就不怕有人来闹事？这5楼可是视野风景最好的地方。怎么没人闹过？之前就有些纨绔子弟仗着家世硬要上去，被教训了一顿后给丢到了金兆尹了。这酒楼有什么背景？听说这酒楼老板是个富商，喜欢跟读书人打交道，特别欣赏才子，而且好像还跟白家沾亲带故，一般人可不敢惹。镇国公府白家，
那不是先皇后娘家、太子舅家吗？对呀，因为这么个规矩，加上登上5楼者寥寥无几，京城好多书生啊，都以登上听风楼5楼为荣呢。懂了，原来是东宫詹事府里幕僚预备役的大型海选现场。不过众所周知，太子跟舅家关系并不好，甚至称得上恶劣。要不是苏碧在纸上就写了个听风楼5楼，他还真猜不出来这是东宫产业，旁人怕是就更猜不到了。估计最多也只能查到那个跟白家关系交好的富商。一张纸条就向我透露了东宫暗地的一处产业和白家不菲的关系。苏碧到底想干什么？他是觉得我草包一个压根猜不到，还是根本就不担心我会做点什么？贵客，随我这边请。周司在5楼等您，您一直往上走，门口有人接您。你就在这等我，不用上去了。也是见鬼了，想当时怼天怼地怼小白花怼苏琪都没怂过，怎么就是有点怂苏碧呀？来都来了，输人不输阵，苏碧又不能杀了我，大不了是再被啃一口。郡主请用。不行，大佬虽然可怕，但仿佛长在了我的审美点上，着实是抵抗的有点艰难啊。此次邀郡主前来，主要是想向郡主赔礼，无心伤了郡主，本宫实在是歉疚不已。得了吧，顶多是操心怎么处理后事。宁熙华心里疯狂吐槽，殿下的赔礼我已经收到了。也不知郡主喜欢何物，只能送一些俗物聊表歉意。陛下出手大方，我倒很是喜欢，就却之不恭了。殿下今日邀我前来，怕不仅仅是为了赔礼道歉吧？郡主聪慧，想必昨日情景，郡主心中也有疑惑。本宫身患顽疾，发作时会神志模糊，头痛难忍，严重时还会伤人伤己。所以本宫有事相求。昨日虽意外伤了郡主，但本宫发现郡主能使本宫在顽疾发作时安定下来，因此特来请求郡主为本宫治病。治病？无需郡主做什么，只需郡主每5日来听风楼待上2个时辰即可。和殿下一起待2个时辰？是的，郡主在我周边可使我安神定性，头痛也能缓解不少。我还有这个功效？如果苏碧没撒谎，那我为何要帮殿下？我可不是什么良善之人，虽每隔5日陪伴殿下2个时辰并无什么难处，但我出自宁王府，我父王军权在握，被人知道我跟殿下来往甚密，可对我宁王府没什么好处。宁王身为大理唯一的异姓亲王，能执掌军权镇守北疆，却至今未被上位者夺权。除了宁王府根基深厚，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宁王只有他这一独女，没有其他子嗣继承。在这个重视传承的时代，没有其他子嗣意味着宁王自立为王或起兵造反的可能性微乎其微，因为即使他坐上皇位，也无子嗣继位。他的婚事更是被圣上和各方人马紧紧盯着，毕竟娶了她就等同娶了宁王府的30万大军。这也是为何苏旭那么讨厌袁深，在袁深胡搅蛮缠后，仍是接受了圣上的赐婚。郡主想要什么？我想要什么？我想要殿下护宁王府一世安稳。听到这话，
苏碧是真的有些讶异。她不奇怪这位郡主提一些要求，她早在邀他来的时候就做好了预设。但她没有想到，这位月溪郡主居然这么大胆，一开口就赌上了整个宁王府的前程。回想起昨日这人在差点丧命后还能抱着他呼呼大睡的样子，他突然觉得他能做出这种事儿，好像也不奇怪了。郡主这话是只代表你自己，还是能代表整个宁王府？您或许知道，3年前因为我年幼无知，闹腾的我父王差点就把全部身家都压在苏旭身上了。苏碧知道他说的事情，根据线报，当年宁王请求赐婚的折子都已经拟好了，京城所有势力都在蠢蠢欲动，等待赐婚结果时，月溪郡主却突然打消了念头，并且远走伊州，一去3年。没人知道宁熙华突然改变主意的原因，但京城这潭浑水却随着他的离去短暂地归于了平静。郡主的意思是？我的意思是，我的选择就是宁王府的决定。看着他一脸认真，努力营造一副王霸之气的样子，苏碧实在是没忍住笑出了声。这小姑娘有点出人意料的可爱。你不信我？没有，我当然相信郡主。那你笑什么？我只是好奇，为何是本宫？本宫以为郡主会去找苏旭，毕竟你们差点定下冤盟。宁熙华瞬间头大，他要怎么解释？这信子已经换人了。实不相瞒，我并不在意谁最后能荣登大宝，只要不是苏旭就行。而殿下恰恰是最名正言顺的人选。心爱生恨。宁熙华在心里翻了个大大的白眼。不是，没有，没爱过。那为何？是苏旭护不住宁王府，或者说他根本不在意宁王府下场如何，所以殿下不用担心我因感情问题左右摇摆，中途变卦。事实上，若您能在这过程中一不小心让苏旭消失，我会更感激你。看不出来，这月溪郡主不仅是个聪明人，该果决的时候还挺心狠手辣。你又笑什么？哎呀，真是的，我在跟他商议干掉苏旭这种很严肃的阴谋诡计，有什么好笑的？再说了，有那么好笑吗？苏碧只是觉得她一个心大倒、倒头就睡的小姑娘，认真的说这些权谋政治的事情，颇有些小孩子偷穿大人衣服的既视感。护宁王府一事安稳，本宫可没有这么大能耐。不，您有，您现在没有，以后也一定会有。宁王府满门上下皆忠君爱国，可惜后继无人，因此不求世袭鼎盛，只求我在的这一世繁荣安稳。郡主所求皆是为了王府，那郡主呢？无甚所求吗？我除了宫里几位，我已是这天底下最尊贵的女子。只要殿下您能护得宁王府昌盛一日，无论我如何任意妄为，也无人敢欺我如我。定不负郡主所托。郡主，我家主子多年来深受疾病折磨，各种方法都试过，仍然从未睡过一个好觉。但郡主的气息却能神奇地让他安定下来，哪怕只是让他安稳地睡一觉，也是缓解了主子多年的病痛。您的这份恩惠，整个东宫铭记于心。啊，客气了，各取所需罢了。无论如何，还是要谢谢郡主。主子这人看似冷淡，但赏罚分明，对待自己人永远真诚相互。只要郡主一天站在主子身边，主子就不会辜负郡主。但愿如此。此后月余，宁熙华就过上了时不时往返宁王府和听风楼的日子。
你是说离我越近，你就越容易入睡？你的气息越近，我脑子里面的躁动就越消停。不过，就像上次那样就行。劳烦郡主隔着屏风离我近一些。不用这么麻烦，你让人把2张榻搬到一起，我陪着你就是了。正好有时候看书乏了，我也可以眯一下。郡主如此不拘小节，就这么放心我？宁熙华眨巴眼打趣道：虽然我知道我长得貌美如花，但殿下是正人君子，这点小事我还是放心的。于是2张榻被放到了一起，他这边看书吃零嘴，他那边安然入睡，2人互不相扰。草长莺飞，不觉春深。这日，宫里来了消息，孙贵妃最近听闻宁熙华不久前在4公主的赏花宴上大放异彩，特邀请他进宫一叙。不想去，找个借口推了便是。也不是不想去，就是怕又有什么幺蛾子。在外面倒还好，一回来就跟没骨头似的，坐没坐相。管他有什么幺蛾子，你自挺直了腰板去，我宁王府还没倒呢，没人敢让你受气。父王霸气。话说今天太阳是打哪边出来的呀？你居然这么乖，跑到我这儿来献殷勤了。哎呀，母妃瞎说，我往日都这么孝顺的。你呀，少给我惹麻烦，就是最大的孝顺了。母妃今日为何要召宁熙华进宫啊？你俩打小就不对付，这次是知道我召见他，专门过来凑热闹的吧？他既与3皇兄不成，还无端落我脸面，这种人有什么好召见的？平白抬高了他。母妃，难不成你还真想让他当您儿媳妇儿啊？那我可是第一个不依。孙贵妃倒觉得这是小孩子间的小打小闹，并不将4公主的话放在心里。宁王府地位特殊，若是能结成亲家，对旭儿可是一桩好事儿。可宁熙华德颜容功样样不行，3皇兄也不喜欢他呀。那都是其次，感情也可以婚后培养的。这边4公主还想跟孙贵妃据理力争的时候，宫门口传来了太监的唱声，宁熙华到了。哎呦，多年未见，熙华怎么还与本宫生分了呢？快起来！礼不可废，小时候是娘娘疼我，现在当然不能跟以前一样了。哎呀，一转眼呀，你都出落得这么水灵了，之前还跟本宫天天吵着要嫁给旭儿呢。童言无忌嘛，娘娘才是容颜未改，反倒愈发年轻了呢。小嘴儿真甜。对了，旭儿一会儿过来请安，你们也好久没见了吧？之前在4公主的赏花宴上见了一面，3皇子可是英雄救美呢。我3皇兄那是见不惯你仗势欺人。月儿，月儿就这脾气，你也知道，就别跟他见怪了。娘娘多虑了，公主是真性情。哎，好孩子。哎呦，瞧我聊得开心呀，都忘记叫茶了。宫里的丫鬟呀，也没点眼力劲儿。还愣着干嘛呀？给你熙华姐姐端杯茶去，一天天的没大没小的。这茶呀，是新上贡的明前龙井，宫里拢贡都没多少，你可是有口福了。这婢女也是，本宫不说就不上茶，倒显得我韩章宫多小气了似的。孙贵妃瞥她一眼，4公主拗不过，只能暗暗捏了下袖子，不情不愿地转身，从宫女手中接过茶杯，给宁熙华递了过来。她接过茶，有些犹疑。
这茶是四公主亲自递过来的，还真是非喝不可了。端起茶来，放心地喝了一口。刚喝完，他就抬头看见了四公主，嘴角得逞的笑容。不好！宁熙华刚喝完茶，就捂着头喊着头晕。不是，明明还没有到药效发作的时间啊！就是突然头晕，或许是春寒料峭，吹了寒风所致。哎呀，要不请太医来给你瞧瞧，可不能轻视这些小病啊！你还年轻，得注意身体。害得贵妃担心了。今日本来是跟您请安，这么点芝麻大的小病，还要劳烦太医院跑一趟，倒是我都不是了。但是我确实不太舒服，怕把病气过给了娘娘，因此这就跟娘娘告退了。郡主客气了，既然不舒服，何不多休息一会儿再走？孙贵妃看了眼四公主急切的样子。好孩子，难为你了，你的身体最重要，既然不舒服，就赶紧回家歇着。待你好了，本宫再邀你进宫说话。宁熙华笑笑，谢过孙贵妃后，也就行礼告退了。哼，你胆子也太大了！我可真是生了个好女儿啊！谁给你的胆子在我宫里动手脚？我看你这公主是当得太舒服了是吧？就是想让她出下丑，不会被查出来的。你还敢顶嘴？你以为大家都是傻子？不管查不查得到，只要是在我韩章宫出的事儿，我能脱得了干系啊？不说你父皇，就是宁王府的迁怒，也够我们娘俩喝一壶的了。我可是堂堂皇家公主，难道还比不上她一个郡主？就一宁王府，还不是父皇说什么，他们就得做什么？唉，你给我回去好好反省，无事不得出宫。郡主，不是，先回府。是太子仪仗。他是许久未见月溪郡主，不知郡主近来可好？十分生疏客套的寒暄，仿佛几天前睡过头又压着他衣角的人不是他一样。换了平时，宁熙华早就在心里吐槽对方两副面孔了，但他现在浑身不对劲，根本无心搭话，只勉强维持着平衡，想要起身，哪料他起身时不稳，踉跄地向前扑去。苏碧立即上前一步，抓住了他的胳膊，稳住了他的身体。美人，郡主这是从何处来？韩章宫，郡主身体有些不适，就先告退，准备回府了。美人，你长得好漂亮啊！郡主身体不适，你扶着郡主一起上本宫的轿辇，这里本宫的灵化宫近，那里常年有太医待命。回殿下，贵人是中了软香散，药效跟醉酒类似，但是带有催情效果，却对身体没什么大碍。因为这药危害小，因此也没什么解药能缓解，只能等药效过去。若贵人体虚，药效过后服用一剂温补之药即可。他这样子会持续多久？约莫2刻钟，等药效散了就好了。你下去吧。你待在那里跟个二傻子似的，还不赶紧出来？你放心，殿下不会对郡主做什么的。要是不放心，就守在这门口，有什么风吹草动都逃不了你的耳朵。那你守在这干嘛？怀川侍卫刚刚都已经下去办事了。嘿嘿，听墙角啊！你还清楚你是谁吗？
一只蘑菇啊。哪种蘑菇？世界上最漂亮的一朵蘑菇。那你还知道我是谁吗？你是美人啊。美人，你身上真凉快。为什么喊我美人？因为你长得好看呀。哪好看？眼睛好看，一闪一闪亮晶晶。鼻子好看，特别高。嘴巴也好看，一看就很适合接吻。美人哪哪都好看。原来在他眼里，我也是美好的吗？适合接吻吗？我还没试过呢。哇，他会动哎！苏碧一下就僵住了身子，喉咙下意识咽了下口水。真的，他又动了，好神奇！真可爱，姐姐亲亲。苏碧只感觉咽喉处被柔软的触碰转瞬即逝，却点燃了身体里沉积已久的暗火。还不等他发作，宁熙华却像是终于散足了药劲儿，他靠在他肩上，迷迷瞪瞪地闭上了眼睛。撩狗就跑。苏碧一口气憋着出不来，恨不能用力将他摇醒，但看见小姑娘依赖的靠着他睡得香甜，又不忍心下手，最后只能将人安置在榻上，盖好了锦被。苏碧看着他睡得红扑扑的脸颊和那双放了火就跑的红唇。宁熙华，这笔账我记下了。属下已遣东宫管事太监向韩庄公回禀，只说是殿下偶遇岳西郡主晕倒，将人就近安置在了灵华宫外殿，请太医就诊后说是伤寒，并无大碍，让孙贵妃不用担心。知道了，韩长公最近也不安分，是该敲打一下了。孙贵妃收到禀报后倒是没说什么，转头就吩咐工人准备上好的药材和补品送到宁王府。你最近派人盯着点四公主，免得她又多生事端。是。郡主，还记得昨日发生的事吗？昨日，宁熙华发出一声土拨鼠尖叫，重新又翻回了床上。他现在回想起昨天发生的事情，清清楚楚，一点儿都不带模糊的。他甚至记得苏碧喉结上的青筋。不能再回想了，再回想当时那个情景，我都能用脚趾抠出一整座灵华宫了。他唰的一下掀开被子，穿上鞋子，提起裙子就往正堂跑。郡主你去哪儿？您还没梳妆呢！老头子，你闺女被人欺负了，你说怎么着吧？谁敢欺负你？我还没问你，这人怎么竖着出去，横着回来的呢？要不是东宫的人和太医再三保证是风寒，我都以为你要翘辫子了。宁熙华也没心情跟他斗嘴，语速极快的巴巴将事情来龙去脉说了一遍。欺人太甚！就是，但是老头子你又不能拿剑直接劈了韩庄公，小心气坏了身子。哼，虽然不能劈了韩章公，但让那对母女寝食难安还是能做到的。臣有本启奏，四公主月前于威园办赏花宴，花费甚大。年前雪灾饥荒刚过，朝廷赈灾后正是国库空虚之际，四公主行事奢靡，恐引得百姓不满。
不仅如此，10日前，四公主携孙家子弟数十人前往京郊踏青，为了方便玩乐，不顾农户哀求，纵马踩踏农田50余亩。现在正是春种时节，四公主损坏的秧苗足以让京郊近100户农户一整年颗粒无收啊！臣也有事启奏，吏部员外郎孙威卖官鬻爵，获利1万两。孙威是孙家的人？是陈家的旁系，已出5服。又是孙家。虽说已出5服，但明眼人都知道，京城里这些孙家旁支都是依靠着孙贵妃和孙尚书才谋得的一官半职。孙威卖官鬻爵，削去官职，流放瑶州，卖官行贿者一并查处。四公主骄纵无知，损坏良田，德行有亏，罚俸3年，命其于元禄寺面壁半年，反思己过，其宫中财物充公，以抵对农户的赔偿。孙贵妃教导无方，疏于看管，着罚俸1年。圣上英明。嘿呀，这四公主的事本来不会被罚这么重，谁成想赶上了孙威卖官被揭发，圣上这可不正闹心着了吗？连带着孙贵妃都吃了瓜喽。哎呀，也怪孙家最近太猖狂，不知道碍了多少人的眼。哈哈哈，还是父王厉害，言出必行。孙贵妃和四公主这段时间可真的得寝食难安了。哎，对了啊，这几天身体好了，别忘了去东宫登门道谢。太子虽然没什么权势，但好歹也是一国储君，人又顺手帮了你，该有的礼节还是要做到位的啊。不情不愿地拖了几天，眼看就到了跟苏碧约定的5日之期，秉承着做人得信守承诺的观念，林希华还是老老实实的正式向林华宫递上了拜帖。前边就是主殿了，主殿庭院的东南角搭了一处紫藤花架，郡主一定会喜欢。这东宫的宫人都这么热情好客的吗？再见苏碧，宁希华一阵说不出来的尴尬，眼神飘忽，连直视他都不敢。苏碧倒是老神在在，一副悠然自得的样子，见他来了，只是抬头盯着他，也不开口说话，仿佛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那天实在是抱歉。郡主说的是哪件事？是郡主赖在我身上不下来，还是借着药效发作轻薄于我的事？都是药效之过，郡主无需介怀。还是要谢谢殿下解围。郡主今后直接来林华宫吧。啊，这不会太过显眼了吧？不会，怀流会将马车驶到听风楼，你在听风楼换了马车再过来。林华宫角门有条暗道直通内殿，不会引人注目，内殿里都是我的人，可以放心。不会太麻烦了吗？林华宫内殿可几乎有威园1/3大，景色宜人。宫里的厨子是我从江南寻来的，听风楼的厨师皆师从于他。林华宫的起居用度要比听风楼更为精致，听风楼不过是以简易临时落脚处。还有，好了，不用说了，我同意了。治病非几日之功，听风楼再舒适也不过是一内室，我怕郡主待久了憋闷。林华宫可比听风楼能活动的范围大多了，不过这算不算登堂入室啊？郡主，前面出了点纠纷，围观路人太多，这才堵了道路。什么纠纷？一女子说一男子当众调戏她，正逮住了他，让大伙评理。那男子好像还是个外族男子，
大家伙看热闹，看得正起劲儿呢。前面马车上的贵人，这外族人欺人太甚，麻烦您来给草民主持公道呀！草民今日出门采买，哪成想遇见这外族男子见色起意，光天化日之下，竟抓着草民就行不轨之事，请贵人为草民主持公道呀！你胡说八道，我根本就没有碰到你。为什么不报官？我又不是金兆尹，又不能将此人抓起来绳之以法。他撒谎。他是个外族人，官府办事不敢处置，幸而小民并无大碍，只希望他赔钱了事。姑娘若是想将我当枪使，怕是不能如愿了。不是的，贵人误会了。姑娘若是还不说实话，我可就让人去教坊司一趟，查查户籍了。宋毅，去教坊司。这位公子没有非礼我，是草民见他是外族人起了贪念，草民不敢了，草民不敢了，我贵人饶命啊！他诬陷的是你，是否报官，如何处置，由你决定。哼，我们草原儿郎不屑与这等女子计较。那女子连忙叩首道谢，生怕这人反悔，急匆匆就逃离了人群。这位姑娘，我叫贺楼彻，多谢姑娘解围。不知姑娘芳名，改日定登门道谢。贺楼，这不是北琼皇姓？举手之劳，不需在意。不知姑娘如何知道那女子是在诬陷？没有哪一个良家女子在遭到非礼后，第一时间不是捂紧衣裳，而是任由肩颈裸露在外，生怕别人看不到一样。而且她身上用的熏香是教坊司统一调制分发的，青楼楚馆的姑娘们常用这种熏香。好厉害！不过你怎么连这种熏香都知道？闻过而已。还是要多谢姑娘，虽然姑娘不肯透露姓名，但今后有需要我贺楼彻帮忙的地方，姑娘只需要派人去驿站知会一声即可，我必不推辞。哎呀，干嘛？自从在苏碧面前丢过人后，宁熙华人前端庄的郡主架子是彻底崩了。咸鱼本性暴露出来后，他干脆就摆烂了。去南院的水仙里面睡吧，长驿他们都布置好了，那里凉快，也没有知了。不早说。这下舒服了吧？舒服了就说点正事。万寿节快到了。怎么？我收到线报，苏旭最近跟驿站书信往来频繁，就是不知道跟他联系的是哪国的使者了。不管是哪国的，有什么阴谋诡计，来了就都知道了。不过这种事算是机密吧？你为何会跟我说这些？我以为我们是同盟。没错，我的意思是，你可别指望我能给你出谋划策或者亲力亲为做些什么，最多是在关键时候动用宁王府的力量，小小的帮你一下。没指望你做些什么，只是跟你分享一下情报。哦，哎呀，看什么看？没见过美女啊！怎么就忘了这么一号人？五皇子苏翰在袁叔前期一直没什么存在感，但在袁叔后期，苏翰却一改往日文弱，变得老谋深算，甚至娶了威远将军姚远的嫡女，一朝获得姚家的支持，
成了苏旭最大的竞争对手。在元神死后，苏旭和林梦离的磨难多是由苏汉这个反派创造的，只不过敌不过主角光环，苏汉在一次争斗中败下阵来，被圣上贬为庶人，苏旭这才顺利登基。宁熙华通过元神的记忆，已然知道这原书剧情和实际情况可能不一致，但苏汉无疑是个定时炸弹。哎呦，出息了呀！那是，你闺女生得漂亮。哈哈，可别到时候翻了船，净给我惹麻烦。哼，翻不了，我划船全靠浪。这丫头就知道贫嘴。臣携结兰公主特向圣上恭贺，祝圣上万寿无疆，我国能与李国友谊长存。要说少元帝最想看到哪国来贺寿，那必然是刘国。想当年他刚登基不久，因朝政不稳，未免与刘国开战，被迫将太子送往刘国为质，这是他执政生涯的一大屈辱。在他的励精图治下，大理国力强盛起来。他趁着刘国内乱接回了太子不说，更是趁乱打下了刘国边塞数城，逼得刘国不得不签署投降条约，从此向大理俯首称臣。劳烦贵国特意派人前来，代朕向贵国国王问好。臣一定向王上带到。此次前来，王上还嘱托臣带来了结兰公主，意欲与大理结秦晋之好。不知贵国国王属于我国哪位宗室子弟，成为他的乘龙快婿呀？本应听从圣上您的安排，但贵国太子与我国颇有渊源。我才不嫁那个病秧子！本来就是，那病秧子在刘国时畏畏缩缩的样子就惹人生厌，现在又缠绵病榻，我可不想一嫁过去就当寡妇。圣上恕罪，结兰公主年幼无知，但并无恶意啊，请圣上勿怪。那不知结兰公主属于何人呢？当然不仅要身体康健，长相英俊，还得文武双全，最重要的得是陛下最宠爱的皇子。我也没说错呀，那个太子之前在刘国宫中被皇姐皇兄训斥了都不敢还手，那副样子谁看了都不想嫁。你闭嘴！臣女殿前失仪，但有几句话不吐不快，望陛下恕罪。无妨，准你畅所欲言。这联姻的纷争本轮不上他，插手多管闲事，但听结兰公主越说越过分，宁熙华实在是忍不下去了。结兰公主，我刚刚进驻观你容貌，论相貌，你不过姿色平平；论德行，结兰公主随意就出口伤人，言行恶劣，显然德行有亏。论家世，你虽为公主，但不过是庶出，且刘国早在数年前就与我国签署了投降书，你不过是一降国庶公主。所以是谁给你的勇气，让你有胆子对我国储君指指点点，挑三拣四？你照照镜子，你配吗？众人倒是不觉得宁熙华与苏弼有何私交，只觉得岳西郡主为了我朝尊严，为太子殿下仗义直言，实乃巾帼之举。你说我不配？你们陛下都还没说什么，轮得到你一个女子在这数落我？你又配吗？你该庆幸我父王驻扎的辖地是北疆，而不是西域，不然怕是轮不到你在这里问我配不配。若结兰公主认为岳西郡主不配，那不知道我镇国公府配不配呀？若不是圣上仁慈，担忧战争会使百姓流离失所，
我白家早就率领20万王军进攻刘国王庭了，到那时候还轮不着公主在这跟月溪公主谈配与不配。镇国公府的名号一出，那洁兰公主本来嚣张的气焰一下就哑了火，只惨白着一张脸，诺诺不敢再言。停下说话这人正是镇国公世子白洛秋。镇国公府白家世代戎马，先帝时期镇国公就凭借手中兵权力保当今圣上登基。后来镇国公年纪大了，退居幕后，便由镇国公世子白洛秋代父掌权。好小子，刚刚还给他递眼色，让他给岳西郡主撑场子，现下用完就扔，一个眼神都不带给他的。我大李儿郎皆英姿雄武，何患无忌？归国王上的心意朕领了，这联姻一事就作罢了吧。这贺楼彻果然是北琼皇室，我不会顺手解围，给自己解了个烂摊子回来吧？本殿携皇帝特来向圣上贺寿，愿陛下日月同辉。时机虽有些不对，但本殿还是要向陛下说明，父皇前本殿和皇帝来时特意交代，若陛下应允，希望我2人能在大理觅得良缘。刚打发走一个，怎么又来一个？但北琼不比刘国，北琼国力强盛，两国边界时有纷乱发生，是大理最强劲的对手，他不好像拒绝刘国那样直接回绝。哦，不知2位皇子有心仪的人选吗？听闻贵国4公主蕙质兰心，本殿仰慕已久，还请陛下割爱。蕙质兰心？哼，4公主可还在元禄寺面壁思过呢。这大皇子为了联姻也挺拼的，把眼睛都戳瞎了。本殿日前偶遇纷争，幸得岳西郡主解围，今日得见郡主真容，慑于郡主风华，一见倾心，特真心求娶，望陛下恩准。有趣，实在是有趣。2位皇子也知道4公主是朕的爱女，朕实在是舍不得她远嫁他国。至于岳西郡主岳西郡主乃我朝明珠，既为珍宝，应珍之藏之，哪有让其流落在外的道理呢？哎呀，这2人怕是与2位皇子没有缘分呐。当然，若2位皇子属意其他宗室女，朕倒是乐见其成。北琼没有储君之说，所有皇子均有继承权。贺楼清求娶4公主，纯粹是为了得到大理的支持，为他今后登上王位增添砝码。他见少元帝将2人都拒绝了，贺楼彻也没有讨到好处，也不再纠缠。而贺楼彻自从打听到那日的女子是岳西郡主后，就知道他机会渺茫。但今日一见宁熙华灼灼风华，还是忍不住开了口。虽然被拒绝了，也在意料之中，但还是忍不住的有些失落。我说松一啊，胭脂放坏了就让丫鬟管事们去买就行了，用得着我俩亲自跑一趟吗？丫鬟管事们哪知道哪种胭脂适合郡主啊，还不得您亲自过来试了才知道买什么。别家的姑娘小姐都喜欢这些粉呐、花呀、胭脂的，自家郡主倒好，一天到晚宅在府上不出门，待在家里也不梳洗打扮，成天逼着头发素面朝天，府上的妆匣都快落灰了。再说了，王爷吩咐多带您出门走走，您成天除了府里就是那个地方，憋出病来可怎么办？宅女的快乐你不懂。还有什么要买的吗？要不一次买齐，下次你再用买东西这个理由拉我出来，我可就不依了。
叨扰郡主，请郡主恕罪。只是我家世子刚刚偶然看见郡主，特邀郡主一步一叙。你家世子是？小厮低头回道：府上姓白。姓白？原来是郑国公世子啊！他找我干嘛？冒昧请郡主前来，还望郡主勿怪。白世子客气了，我还要谢您那天在万寿宴上帮我说话呢。杰兰公主羞辱的可是太子，我好歹也是太子的舅舅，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他放肆而不作声呢？倒是郡主能无畏人言的替太子殿下仗义直言，实在是勇气可嘉呀。我以为郑国公府跟外界传言一样，跟太子的关系不睦。郡主这是在套我的话呢？郡主应该知道郑国公府为何和太子殿下关系不睦。那时少元帝刚登基不久，朝廷内有反叛势力尚未铲除，外有刘国虎视眈眈。少元帝为了稳定朝政，并不想此时与刘国开战。刘国同意暂时停战，却要求大理将太子送去刘国为质。瑞嘉皇后极力反对，却敌不过其父郑国公的大力支持。是的，据说当时圣上十分犹豫，是郑国公站出来，极力赞成送他的亲外孙前往刘国为质。其实当年刘国并不是非要太子为质，此事尚有转圜的余地。那为何郑国公府非要太子去？因为兵权。原来当年郑国公府掌20万兵权镇守西域，担忧郑国公府与刘国勾结，一朝改朝换代，拥立新君，遂向郑国公府提出了交换条件。什么条件？需交20万兵权，或者送太子为质，2选其一。所以郑国公选了兵权，放弃了太子。是啊，父亲觉得要以家族为重，长姐贵为皇后，她生的孩子皆是嫡子，无论哪个都能立为太子。父亲，碧儿才5岁，你要她出治刘国，不是要她的命吗？妇人之仁，如果上交了兵权，那才是要了我郑国公府满门的性命。可他是太子，是你的亲外孙，你怎么忍心啊？木夏，你还年轻，你还会有孩子的，你的孩子都能成为太子。只能这样了吗？只能这样。别想太多，刘国轻易不敢动碧儿性命。你以后还是多费些心思在陛下身上，早日再为陛下诞下嫡子。知道了。此后长姐郁郁寡欢，觉得愧对苏碧。苏碧回国的前1年，她又怀上了龙胎，却在怀胎6个月的时候，因为早产失血过多而亡。那孩子……我们陛下并不想要这个孩子，长姐也觉得这个孩子出生会让白家放弃苏碧。是陛下？哼，陛下还没来得及动手。是长姐那天从父亲处偷听到了关于苏碧的消息，一时没想开，自己撞向了桌角。什么消息？苏碧在刘国过得并不好，甚至是屈辱。多讽刺啊！长姐生前循规蹈矩，不敢违抗父亲，放弃了苏碧，临了却勇敢到想用死的方式，最后保护苏碧。其实长姐早就想死了吧？从加入皇家开始，长姐就再也没有真正的快乐过。父亲淡漠，父亲猜忌，父亲专断放弃亲子，一生唯唯诺诺，最后却用生命反抗了一回。他做到了。
是啊，他做到了。瑞嘉皇后死后，苏弼成为了唯一的元后嫡子。镇国公再不愿，也只能拼尽全力护住苏弼。苏弼能在瑞嘉皇后死后顺利回朝，甚至回朝后一无所有，却依然太子地位不倒，这其中少不了镇国公府的保驾护航。世子为何与我说的这般坦诚？郡主去过这听风楼5楼吗？去过。我就知道这听风楼打着白家的旗号，可那5楼却是我都没怎么去过。这小子领地意识太强了。林希华有些无语，那他不仅去过听风楼5楼，现在还常驻林华宫，是怎么回事？那天万寿宴上，他跟我使眼色让我帮衬你的时候，我就知道他待你不一般。是苏弼让他帮忙，因为觉得苏弼待我不同，所以他才毫不避讳的跟我说这些隐秘之事。你应该也知道他中毒的事吧？他说是救急，但也没掩饰。我猜到可能是中毒了。怀流说你能缓解苏弼的病情，我开始还不信，现在看来倒是真的了。那你知道他这毒是怎么来的吗？有些事也是他回国后，我才从当初派遣的护卫那里听说的。刘国王上逝世，整个刘国因为夺位陷入内乱。刘国收到了大理要求接回太子的消息，自知留不住苏弼，又担心苏弼回国后继承皇位会对刘国展开报复，于是一不做二不休，在苏弼回国前夕给他喂下了梦里醉。后来呢？就这样放过他们了？那些都是刘国的皇子皇女们，哪能赶尽杀绝呀？不过那小子却换了种方式将这屈辱还了回去。他这样的人真是我平生仅见。刘国内乱扩大，圣上有意借此机会出兵刘国。苏弼第一次主动找到了他，请求跟着他一起出征刘国。看着少年执拗坚定的眼神，他同意了。于是大理刚回国的太子在京城缠绵病榻2年多，他的外甥苏弼却跟着他在西域征战了2年多。2年，苏弼身上多了无数伤痕，却也在他有意的培养下成为了一个优秀的将军。最终他们势如破竹，一路连下刘国7座城池，逼得刘国不得不求降，并甘愿成为大理的附属国。签署降书的那天，苏弼站在城楼，看着下面向少元帝圣旨俯身叩首的刘国使臣和宫人，双目清澈。他向他淡淡道：从今往后，只要我一日是大理的储君，那些人就不得不向我臣服。他是个天赋卓绝的人，无论是作为将领还是作为储君，所以太子殿下的确同镇国公府关系不睦。可我身为舅舅，跟外甥的关系却还不错。苏弼吃了太多苦，忍了太多痛，我这个做舅舅的再是尽力弥补，也没办法还他一个意气风发的年少。但我看得出来，他对你不一样。如果可以，我拜托你尽你所能，让他今后的人生多一点甜。那，给你。送给我的。他也不知道是哪根筋抽了，来的路上路过吉庆坊时，听见唐人的叫卖声，便下车买了一个。想着他小时候肯定不像其他小孩子那样吃过糖人，就想给他买一个。买完才觉得有点幼稚，虽然觉得尴尬，但还是送了出去。他拿起糖人，咔嚓一口，便咬掉了小兔子可爱的头。虽然是送给他的，但怎么还是觉得老大有点凶残。很甜，谢谢。
我很喜欢。不过，郡主怎么会想起送我礼物？宁熙华一梗，他总不能说是因为在你舅舅那儿听了你的悲惨往事，因此对你心生怜爱吧？郡主刚刚也是一直盯着我发呆，眼神直勾勾的，好像要将我生吞活剥一样。现在要给我送这么可心的礼物，郡主莫不是倾心于我？殿下未免有些自作多情。郡主之前还喊过我美人，现在又说我自作多情，难道是我容颜憔悴，再不得郡主的心了？殿下面若冠玉，颜如皎月，温文尔雅，凤表龙姿。原来我在郡主心中如此好看。美人是美人，就是有点自恋。好了，不逗你了，别忘了后日的宴席。宴席这事儿，宁熙华倒是没忘。万寿节一过，各国使臣陆续都要回国。临走前，少元帝命太子带其设宴饯别众人，一尽地主之谊。怎么就答应圣上了？你这身子骨好了？病了太久了，差不多也该好起来了。别忘了早点来。为什么要早点过来？为了让你早点看见这么好看的我。宁熙华今天就觉得全程很是无语。唉，大佬太骚气了，怎么破？今天的母语是无语。去查一下，郡主最近见了什么人？主子是怀疑郡主与其他人有什么不好的往来。是。哎呦，我的郡主哎，你怎么才来呀？这殿下呀，都快等着急了。哼，我看是你在这等急了吧？哎呦，这哪能呢？奴才等郡主，就是等到天崩地裂，也绝不会着急。就是殿下从开始就一直派人来问郡主到了没，奴才这都回了10几遍还没到，都替殿下干着急呀。行啊，一天天嘴上跟抹了蜜一样。这次来的人呢，实在太多了，正厅根本就坐不下，于是就把宴席设在了内殿花园。哦，就是郡主常去纳凉的那个。不是宴请使臣吗？怎么这么多人来？唉，郡主不知道，因为殿下病情，临华宫已经好多年没有设宴了。这次好不容易借着送别使臣设宴，好多家府上都送来了拜帖，殿下没办法，只能都发了请柬。这也是圣上近些年来第一次让东宫代行设宴吧？哎呦，是啊，不瞒郡主，外面还有传言说是圣上这次让东宫开宴，是借着宴请使臣之名，让殿下和各位皇子们选妃呢。嗨，要我说呀，哪家闺秀能比得上郡主您呢？得，又多了一个小迷弟。哪儿来的丫头，也不看路，冒冒失失的，差点冲撞到了贵人。是奴婢不长眼，请贵人恕罪。还不赶紧下去！那婢女赶紧磕头道谢，匆匆忙忙地退下了。郡主，刚刚那个小丫鬟不是凌华宫的人。不是，奴才记得凌华宫所有婢女内侍，那个婢女看着眼生，绝不是凌华宫之人。您的意思是？是，奴才明白。郡主，您先入席，奴才这就去查。郡主安好。因是庶女，她没能跟随父亲去承万寿宴，但却听说宁熙华在宴上大放异彩，甚至得到了圣上帝国明珠的评价。这段时间，他这明珠的名号都在民间传开了。
他听闻孙贵妃已经跟苏旭表明了想跟宁王府联姻的想法，苏旭反对无果，至今还跟孙贵妃僵持着。哼，宁熙华，过了今天，不知道你还能不能像现在这样风光。贺龙彻看见他就眼神放光，还频频向他挥手示意，生怕他看不着他。宁熙华扶额，不忍直视。郡主，那是滦阳伯家的陈公子，银卓是老来子，滦阳伯甚是宠溺，所以为人有些放浪形骸。哼，承蒙郡主厚爱，小生定不辜负郡主情谊。哎，陈公子，我们郡主与您素不相识，您酒可以乱喝，话可不能乱说。我和你们郡主的私事，你这种小丫头怎么会知道？你我24位谋面，陈公子何出此言？郡主刚刚还与我鸿雁传书，倾诉忠诚，现下却翻脸不认，难道郡主是怪我不该将此事说出来吗？传的什么书？有证据吗？郡主虽没有亲笔写信，却让婢女将手帕送来当作信物，那些倾慕于我的话，也是这婢女亲口传达。这手帕的材质样式一看就是贵女常用的，更何况上面还绣着岳西郡主的名讳。宋一一见陈坟掏出的手帕，脸色已经不能用难看来形容了。这的确是郡主的手帕，还是他今儿临出门前专门塞给郡主的。不过这手帕是素面的，可没有绣字，也不知陈坟是从哪儿弄来的。宋一心下忐忑。好家伙，感情是在这儿等着呢。陈公子可能搞错了，我今日赴宴带的婢女可全都在这儿。陈公子仔细瞧瞧，可有给你送手帕的婢女？陈坟打量了一番，宁熙华身后的婢女们的确没有来送手帕的那个，他心有不甘，认为宁熙华敢做不敢当，还在狡辩。这种落他面子的事情，他怎么能忍？或许郡主为掩人耳目，找了这灵华宫的婢女送的。再说了，这手帕总是郡主的吧？这可做不得假。行了，找到罪魁祸首了。行了，郡主害羞，我理应体谅郡主。择日小生就让家父上宁王府提亲。陈公子说笑了，且不说如此私密的事情，我为何要让灵华宫素不相识的宫女送信？毕竟我不像陈公子这么单纯。就说这帕子，却也不是我的。你怎么证明帕子不是你的？那上面可绣着你名字。因为这个手帕才是我的。郡主可别不是随便拿了一张婢女的手帕就充作是自己的了吧？是星辰起，这料子岳西郡主上次在赏花宴穿过的。这才是我平时惯用的手帕。陈公子手上那个绣工一般，我可是瞧不上眼的。可万一郡主是准备了2副手帕呢？这所谓的信物都已经蠢到将名讳绣上去了，还用得着额外准备一张手帕吗？啊，对了，林姑娘要是还有疑问的话，不妨让太子殿下将灵华宫进出口给封起来，找一找那个送手帕的婢女，看看到底是谁家的。呵呵，我也很好奇，是谁这么诬陷我呢？这是东宫宴请各国使臣的宴席，
为这事封了凌华宫，只为找一个婢女，有些不妥吧？他没告诉林梦离的是，凌华宫从开宴前就已经让常毅给封了，那个小婢女也早就被人带到了前殿，只是那丫鬟嘴硬，一时还没招认。本宫看没有什么不妥的。本宫府上出了这件诬陷郡主的阿杂事，本宫难辞其咎，一定得还郡主一个清白。太子殿下，怀川、怀流，封了凌华宫的各门，暂不许人进出，带人查一查各婢女，看是不是有混进来的歹人。林梦离这下是真的有点慌了。苏旭一看林梦离这反应，还有什么不知道的呢？皇兄，我看此事不宜大张旗鼓，现下众人皆知道月溪郡主是被诬陷的了，定不会对郡主名声造成损害。这等歹人可以私下再行查找，如此声势浩大的一一检查各府婢女，也会对来赴宴的众人造成不便。谢太子殿下体谅，是我思虑不周，因各国使臣还在，此事确实不宜分宫查证。郡主既如此说，那本宫就收回成命，但这事本宫还是会协助郡主一究到底。臣坟受人愚弄，唐突了郡主，还望郡主大度，不与小生计较。小生改日定随父登门致歉。公子言重。郡主，刚刚是怎么回事？都快吓死我了！你还记得我们入席前在外面碰到的那个撞我的小婢女吗？啊，是她偷了您的手帕？我当时就觉得不对，让常玉去查了。宴席中我发现帕子不见了，常玉正好来回禀，他们分宫抓住了那个小婢女，绑在前殿还没招认。那郡主那个帕子是哪来的？我当时就觉得不对，于是让常毅赶紧找绣娘给我做了个帕子。哼，常毅也是机智，一听说我找哪个绣娘，就知道我要什么样的帕子。做好了之后，就接着上菜，让宫女偷偷塞给了我。凌华宫好歹算是他半个主场，这么多日子他可不是白待的。好险！是啊，好险。郡主，上次万寿宴匆忙，我还未正式答谢郡主相助之恩。啊，二皇子多礼了，本就是举手之劳。我心知上次当众请婚太过唐突，但我是真的心悦郡主。承蒙二殿下青睐，可您也知道你我二人身份悬殊，此番情谊怕也只能辜负了。其实从我知道你是月溪郡主的时候，我就猜到是这个结局了，但我不死心，还是想要亲口告诉你。虽然做不成恋人，但应该还是能做个朋友的。我马上就要回北琼了，还未好好逛过京城，不知郡主能否在我走之前带我游玩一番？没问题，我应尽地主之谊。不好了，有人落水了！快来人呐，救人啊！林小姐好端端的，怎么会掉进池塘里的？小姐刚走进池边，正准备上拱桥，突然不知从哪儿窜出来一个小厮，一下子就撞到了小姐身上，小姐一时没站稳，就掉了下去。那个小厮呢？那个小厮撞完小姐就跑了，我们只顾着担心小姐安危了，都没来得及抓住那个小厮。看清楚长什么样子了吗？因为太突然，那个小厮动作又快，所以没看清。难道不是他做的？
他抱起林梦离，便急匆匆地向林华宫门口离去。三皇子下水救了林家姑娘，即使是救人之举，那也算是损了林家姑娘的清白。虽说这二人之间早有传闻，但此次众目睽睽下有了肌肤之亲，也算是铁板钉钉了。就是不知三殿下会给这林姑娘什么位分了。毕竟以这林姑娘的出身和清白当众受损的事情，是断然不可能成为皇子正妃的。长意好样的，这事干得漂亮。小白花让人撞她偷她手帕，想以此诬陷她，他就让长意也找人把她撞下池塘，直接让她跟他心心念念的男主当众绑定，名声全无。这下好了，除非孙贵妃和邵元帝被小白花的女主光环闪瞎了双眼，否则断然不会同意林梦离成为三皇子妃。他想要这正妃之位，就只能在后宅斗中斗到将来的三皇子妃才能上位了。郡主吩咐，奴才一定鞠躬尽瘁。殿下让郡主留步，待会儿您就知道了。二皇子这是何意？自然是来找殿下合作。你我立场不同，如何合作？殿下怕是不知道，贵国三皇子已经与我大皇兄达成协议了吧？二殿下空口便指本宫皇帝与贵国勾结，本宫如何能信？贵国三皇子已经按照我大皇兄的要求，在北疆宁家军中安插了不少细作，殿下一查便知。怎么还扯上了宁王府？哦，不知二殿下能否告知本宫这协议，以示诚意？当然。那可是整整15万将士的性命啊！苏旭他也敢？其实我跟苏旭没有订婚，苏旭还是将主意打到了宁王府的兵权身上。郡主莫气，当心气坏了身子。有殿下在，宁家军肯定不会出事的。将士们应该马革裹尸，战死沙场，而不是死在上位者的争权夺利中。此举有违天理，本宫定不会坐视不理。虽是敌国，但此举也确实过于阴毒。我大皇兄做事向来不留余地，若他坐上王座，我怕是在北穹再无立足之地。因此于公于私，我都不想要让他得逞。那二皇子为何选择与本宫合作呢？你是想要听真话还是假话？假话是何？真话又是何？假话是殿下贵为太子，乃是李国的储君，必然不惧三皇子。真话是他在万寿宴上那样维护殿下，想必殿下即使不是才德兼备，也一定有过人之处。而我相信他的眼光。二皇子至情至性，倒是本宫沾了岳西郡主的光了。只是不知二皇子与本宫合作有什么条件？我并不想与大理交战，以生灵涂炭为代价来换取资源。我只希望殿下在登基之后能开放北疆边城互市，并让北穹子民能在边城和大理子民拥有相同的权利，而不被驱逐。成交。这也是托了你的福，才能如此顺利地跟贺龙彻谈拢。你不高兴？没有。见苏碧不肯说，宁熙华也不再深究，反正大佬的心思他不懂。我回去会让我父王在军中仔细调查，那些细作隐患太大了。别太过担心，我这边也会从苏旭入手，派人去查。所以
你到底为什么不开心啊？苏碧没想到他会有此一问，不知如何回答。老头子，老头子，咦，人呢？在这儿呢。我说你这个丫头又咋咋呼呼的，怎么了？看个书都能被你吵晕了。有正事儿。你这整天除了吃就是睡，能有什么正事儿啊？你从哪儿知道这消息？总不能说我是从苏碧那儿知道的吧？哎呀，你别管哪来的消息，赶紧查一查军中不就知道真假了。查，我肯定是会去查的。想在我宁家军中动手脚也没那么容易。你从林华宫赴宴回来的，一回来就告诉我这个消息，是太子吧？哼，我就说你个怕麻烦的懒鬼，上回怎么会在万寿宴那样维护他？原来是瞧上人家了。的确是苏碧告诉我的，但不是你想象的那样。都叫上人家名字了，不是那样是哪样啊？哎呀，你搁这瞎想什么呀？八字都没一撇呢。都有8字了，那一撇还远吗？哎呀，这太子长得倒是还不错，就是身体，你要是嫁过去，不会早早就守寡吧？哎，不是，要我真跟苏碧好了，你不是该考虑宁王府何去何从的问题吗？你管他身体好不好干嘛？什么何去何从啊？要是你想嫁给太子，我宁王府自是你的后盾。宁王府向来忠君爱国，这储君也是君嘛。好，本来还担心老头子对支持苏碧的事情心有顾虑，没想到他老人家理由都找好了。哎呀，女大不中留啊！什么不中留？我能留到天荒地老。哼！你呀，也别背着什么负担，小孩子家的，想那么多干什么？你要是喜欢就去追，两情相悦了就在一起。天塌下来有你老子顶着，轮不到你这个小姑娘操心。所以你现在能告诉我你们俩到哪一步了吗？您还是赶紧去查正事儿吧。再见。这孩子，将主意打到宁王府身上，那就别怪自己狠辣无情了。那个偷你帕子的婢女，你打算怎么处置？他招了吗？你想的没错，是林梦离。仅凭他一个婢女的证词，怕是没什么大用。苏旭怕是将陈坟那边都打点好了。苏旭还问我要这个婢女呢。他这是要把这事儿给抹平呀。那你给他了吗？这不是等着听郡主您吩咐吗？少来，凭这么点事儿也不能把林梦离怎么样，给他算了。不过不能白给，他想要林梦离在这件事情上清清白白，总得付出点代价。好，正好刑部侍郎因病致仕，位子空了下来，想来苏旭很乐意，为了他的心上人，让自家外祖父提拔一下人才。对了，苏旭安插在北疆军中的细作，我找到了一个。这么快？这才几天啊？是准备押运粮草去北疆的人，还没有出京就被发现了。这么关心，要不一起审？我？一起审？那人还没有招出其他同伙。宁熙华从未见过审讯，着实有些好奇，于是点头同意。说，还有哪些人跟你一样收到了卧底的命令？你是岳西郡主，原来你竟和太子勾结在了一起。岳西郡主，那你知不知道你身边这人看似温润如玉，实际却是个心肠歹毒、狠辣无情的变态呀！
口出狂言。大哥，不用你说，我第一次见他就在杀人灭迹，他还差点掐死我，是挺狠辣无情的。你知道吗？这富丽堂皇的东宫下面居然有一个暗牢，你真应该去看看那里有些什么啊！你不知道吧？那里全都是这位太子殿下的私囚，他们全都在那暗无天日的地方被百般折磨。你瞧瞧，我的琵琶骨都被他们穿透了，我的手指被他们一根根折断在街上，他们还用些薄如纸片的小刀在我身上一刀一刀的划，再倒上盐水。月溪郡主，你见过人皮吗？真的人皮哦。昨天你的太子殿下就亲手将暗牢里的一个犯人剥下了皮，一大张，血淋淋的，还透着光。够了！宁熙华怒喝，他是来审问的，不是来听恐怖故事的。况且苏碧为人如何，还轮不到一个细作在他跟前智慧。我跟你说呀。话音未落，只见他突然暴起，竟是掀翻了压着他的怀流，直直就向宁熙华冲来。宁熙华望着滴溜溜滚到他脚边的头颅，实在是没忍住，推开苏碧就朝门外跑去。干呕的声音从门外传来，苏碧将着被他推开的手，脸色阴沉如水。苏郡主回去吧。主子，您明明可以审完后再告诉郡主的，为何偏偏让那细作出来，还跟郡主说那些话？主子是故意的，为什么？啊，主子是想试探郡主吧？什么试探？试探他如果知道了这一切，会不会怕他、厌恶他，然后疏远他？说是他再不愿陪着自己，那该怎么办呢？那就抓起来，把他囚在身边。宁熙华回到府上，也一直在干呕，连苦胆都快呕出来了。一闭上眼就是那颗头颅向他滚过来的样子。不是他胆小，他前世今生加一起长这么大，是第一次看见有人死在面前，而且是以这种惨烈血腥的方式。他不是不知好歹，苏碧虽不是什么好人，但这次苏碧杀人也是为了救他。但他不至于在他面前把人弄成两截吧？大佬太高估他的心理承受能力了。她可是个没见过世面、娇娇弱弱的女孩子。不知是不是因为白天见过的场面太过刺激，宁熙华这晚久违地做起了梦。那个他穿书的第一天晚上就做过的梦。这才是苏碧呀，他从来都没有变过。他狠辣无情是真的，他对我百般纵容也是真的，他从不屑欺骗我什么。之前的纠结仿佛都是庸人自扰。这事又到了约定的5日之期，他正准备一如往常去林华宫，却收到了怀流的消息，说是苏碧今日事忙，让他此次不必去了。不是吧？大佬不会是因为我上次直接跑路就跟我生气了吧？这也有点太小气了吧？哎呀，算了，我大度，不跟苏碧计较，下次见面哄哄他吧。郡主，若是无缘，这怕就是我们此生最后一面了。我其实很想问问郡主，如果你不是月溪郡主，不是宁王的独女，如果你们陛下愿意让你联姻，你会愿意嫁给我，和我一起回北穹吗？不会。为什么？因为不爱罢了。我不过是你年少途中一处路过的风景，你现在可能会因为无法停住而觉得伤心难过，但当你真的遇见那个对的人，你就会觉得
还好当初自己没有停留，不然怎么能看见今后更美的景色呢？这一切啊，都是最好的安排。不会了，像你这样惊艳我整个旅途的人，以后再也不会有了。昨天不是说有事不用去灵华宫吗？今日怎么又来接了？怀留侍卫只说是太子殿下吩咐的，而且还顺嘴提了一句，说太子殿下情况不太好。啊？什么叫情况不太好？你这是怎么了？你来了。你这是熬了几天没睡？你跟贺楼彻单独出去了。你怎么知道？你派人跟踪我？你找人跟着我干嘛？总不能是你吃醋了吧？苏碧垂下了眼睛。那天宁西华回府后，他就找人盯着宁王府了。他怕他因为想要远离他，选择离京或者回伊州。他下的命令是，如果岳西郡主要走，就将人秘密绑回来。届时他会在灵华宫亲手打造一个囚笼，用来囚住他，也用来困住他不知何时生出的执念。他跟你说什么了？苏碧还是低着头垂着眼，声音闷闷的，没有了往日的清润，像是又变回了他初次见他时那种夹着冰渣子的冷。他问我愿不愿意跟他回北琼。苏碧闻言猛地抬起头。你要跟他私奔？你答应他了？我不许！我不许！待在我身边不好吗？不能一直陪着我吗？啊？别走，陪着我。宁西华心间一疼，他本是想用贺楼彻的事情试探一下苏碧，没想到他反应这么大。好，就这样吧。醒了。他正常人为什么还抱着我？这么光明正大的占便宜吗？说的话还算数吗？不怕我了吗？为什么要怕你？上次你推开我，直接从灵华宫跑了出去，不是因为害怕我厌恶我了吗？拜托，我第一次见你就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了，怎么会被你吓到？那你为什么推开我，还一句话都不跟我说就走了？大佬，你搞清楚，我只是个没见过什么血腥的女子，哪个女子看见一颗头滚在自己脚边都会是这个反应的好吧？大佬，这个不重要，重要的是恶心的我整整5、6天都没吃肉。咱们打个商量，你下次没办法再要在我面前动手，能不能把伤口搞得小一些，血少一些，稍微照顾一下没见过世面的我？都听你的。你真的喜欢贺楼彻？就见了几面而已，哪里谈得上喜欢？不过贺楼彻人倒是挺好的。不是因为身份问题才没有跟他回北琼？我要是说是，你要怎么办？苏碧沉默，他想他会不择手段将他留在身边，无论他喜欢谁，都要一直陪着他。宁西华见他脸色不佳，怕又刺激他，赶紧说道：哎呀，我放着好好的郡主不做，去北琼受气做什么？哪里来的酸味儿？也不知道是谁家的醋坛子打翻了。苏碧勾起了嘴角，也不反驳，任他调笑。你会骑马吗？会骑，但是不精。你问这干嘛？
真可惜，马上就是秋猎了。我还想着你要是不会骑马，我还可以教你。你初学骑马的样子一定很可爱。哼，你是想说很搞笑吧？啊，等等，秋猎。想起什么似的，他拼命回想原书关于秋猎的情节，除了描写男女主你侬我侬外，好像还提到了太子遇刺，好像也是秋猎不久后，太子就因病薨逝了。哎，郡主，那些公子小姐们都出去了，你也一起出去溜溜马，熟悉一下环境吧。行吧。殿下，还没等着二人在深情款款互诉衷情，不远处就传来了一阵赞叹声。苏旭抬头看去，只见一少女一袭红衣如血，正从远处草场奔驰而来。月溪郡主这一出场，不知多少儿郎要被勾了魂去了。哼，先前还假装对我三皇兄痴心不改，现如今还不是只会用这一套勾搭其他男人，对他刮目相看？不过草包一个罢了。不是说遇刺的是苏碧吗？怎么成我了？操！宁熙华奔至苏旭面前站住，身下白马扬蹄高笑，然后一挥手中马鞭，狠狠往苏旭身上抽去。你疯了！我看你才是疯了！你可知鞭打皇室是什么罪？那你可知射杀当朝郡主是什么罪？苏旭语塞，他并不想伤害他，只是当时怒气攻心，只想给他点颜色瞧瞧，一时冲动，这才举弓射下了他头上金冠，想着让他出个丑。郡主此言差矣，三殿下只是一时失手，无意伤害郡主，何况郡主也毫发无伤，但郡主鞭打三殿下却是故意为之。我来的方向可不是密林，那边草原一眼望去就我一个大活人，三皇子要是这都能失手射中我，那他的骑射教习师傅怕是要被圣上降罪了。哼，既然三殿下是失手，那我怎么就不能失手不小心抽中了三殿下呢？你可是毫发无伤，我却是被伤了手臂，你当真以为父皇不会追究？怎么，我这被伤到的头发就不算伤了？你这是强词夺理！这是我跟三殿下的恩怨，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宁熙华，你欺人太甚！三殿下要是觉得我欺人太甚，不如我喊上我父王，我们一起去陛下面前好好说道一番。这一番话恨不得是直接嘲讽三皇子，小的争不过就去找老的解决问题了。苏旭哪里没听出他的弦外之音，瞬间打消了他本来准备找父皇治他不敬之罪的念头。这是怎么了？三皇帝怎么受伤了？赶紧请太医来包扎一下呀！皇兄，太子殿下，郡主免礼。郡主这番样子，可是与三皇帝有什么误会？哼，别以为我没看到你搁那站旁边吃了半天瓜了，是有点误会。三殿下刚刚失手不小心伤了我，我也失手不小心伤了殿下。既然都是失手，那就别放在心上了。三皇帝赶紧去找太医瞧瞧，这伤势拖久了被耽搁了可不好。郡主也可先回去休息，明天狩猎开始，可要消耗不少体力。本宫与郡主顺路，送郡主回营帐。狗东西！你这一鞭子可是抽得解气，要不是怕理亏，我恨不得再抽上几鞭子。总会有机会的。那个金瓜
光可贵了，忘了叫他赔。原来还是个小财迷。没事，我赔给你。哎呀，算了，一个金光换他挨上一鞭子，也算是物超所值。的确算得上是物超所值。我以为你会怪我冲动行事。你记着，以后再碰见这种事情，不管是谁，直接打回去便是，打不过就来找我，不用担心有什么后果。不仅宁王府能护着你，凌华宫也能给你撑腰。有事直说。小太监躬身将帐外三皇子与岳西郡主发生龃龉，太子殿下劝和的事情完完整整禀报了一遍。小女顽劣，伤了三殿下，还请圣上恕罪。宁王府唯一的郡主，他小子不好好供着，上来就朝人家头上射箭，对待他这般轻贱，是怕宁王府不起疑心吗？老三未免也太不懂事儿了。爱情多虑了，本是小孩子之间的一点小矛盾，何来有罪之说呀？谢圣上体谅。老狐狸。从早上起，宁熙华就觉得自己右眼皮一直跳。别跳了，知道今天要出事儿，不用你这么找存在感。我会跟太子殿下一起进去，若是我一个时辰还没回来，不论什么原因，你就以收到我的求救信号为由，让我父王带着人进密林来寻我。啊，郡主，是出了什么事吗？也不一定，只是多做一手准备罢了。记得，真出了问题，让我父王多带些人手。我记住了，郡主小心。我怎么觉得你今天十分紧张？不瞒你说，我从今早开始就有种不太好的预感。就是你之前让我多做防备的预感。怎么了？看来你的预感还挺准。密林中隐藏着的人拔剑而来，苏碧带着的护卫们也都提刀迎上，一时刀光剑影，厮杀声大作。小心！剑矢嵌入肉中，血一下就奔涌了出来。好在岳西郡主底子不错，最凶险的拔剑没有出什么大问题。太医长舒一口气，擦了擦脸上的汗，暂时放下心来。郡主手中这是攥的什么？可否给本官瞧瞧？太医仔细研究了一番，确认之后，心下生出不可思议之感。这是一种比较少见的药材，既然是郡主获得，自然是归郡主所有。但该药材需尽快制作，才能维持药性不灭。本官可否先将药材取回，待制成后再交还郡主？松一应允，药材什么的都是其次，现在最主要的是郡主的身体。郡主右胸口的箭矢已经拔出，万幸的是这箭偏了3分，没能射中要害，加上郡主身体一向康健，因此未能酿成大祸。那西华是否依然无恙？会不会有什么后遗症？郡主今夜可能会发热，但只要明天一早温度能降下去，也就没什么大碍了。后续只要注意调养，不会留下后遗症。夜里有什么情况立马来报，我就在隔壁营帐里等消息。太子殿下也快回去吧，让太医给您检查一下伤势。臣发现射中郡主的那支箭矢上虽然无毒，但却涂了一种复合的药汁。药汁？对，这种药汁用多种草药研磨而成，对常人无害，但却会引发梦里醉的毒性。对方显然是有备而来，即使刺杀失败，只要苏碧被这涂了药的剑伤到分毫，也会因梦里醉再次发作而死于非命。好在岳西郡主为太子挡下了这一剑，否则后果不堪设想。
殿下，月溪郡主昏迷前无意从那密林中的地上连根抓起了一株野花，臣再三确认，发现竟是我们一直寻而不得的引言花。先是为太子殿下挡了一剑，避免了毒发，接着又无意找到了解毒的药引。这月溪郡主简直就是太子殿下的福星啊！苏碧却并没有因找到药引而显得多高兴，他只是垂下了头，突然想到了之前惠苦说的话：命定之人吗？哎，太子有伤在身，不必多礼。你伤势如何？可严重？谢父皇关心，幸得宁王及时相助，儿臣受的都是皮外伤，无甚大碍。多亏宁王机敏，这才救下太子，此功甚大。臣愧不敢当。但是朕有些好奇，众人皆不知太子遇刺，宁王是如何知晓，还带了这么多护卫前去救援，莫非是巧合？不瞒陛下，这并不是巧合，而是臣收到了西华发送的宁王府独有的求救信号。臣以为西华出了事，这才带人前去救援，没想到一并救下了太子殿下。月溪郡主为救太子，舍身挡剑，身受重伤，这份情谊，朕和太子都铭记于心。陛下言重了，太子乃我朝储君，其安危关乎国之根本。西华只是做了每一个大理子民应该做的罢了，当不起陛下和太子的盛赞。月溪郡主和宁王府都立下大功，但爱卿已封无可封，朕也不知道该如何赏赐于你。臣等无需任何封赏，若陛下体谅，臣为还在昏迷中的西华求一个恩典，待他醒来，若有什么心愿，再亲自向陛下讨这个恩典。这一件可不能白挨，天子一诺，可比什么老狮子爵位实用多了。哈哈，好，朕允了。太子遇刺一事，兹事体大，对凶手有无线索？被俘的黑衣人皆是服毒自尽，没有留下一个活口。但是，爱卿有话直说，无妨。臣在为首的黑衣人身上搜到了这个。是三皇子的令牌？怎么可能？儿臣冤枉！这令牌确是儿臣府上的，但儿臣向来敬重皇兄，绝不会做此等行刺之事。这必是有人栽赃陷害儿臣。太子，你怎么看？儿臣相信三皇帝是被人诬陷的，凶手不仅想行刺儿臣，还想让儿臣与三皇帝兄弟戏强，扰乱我朝朝纲，还请父皇明察。这群来行刺的黑衣人身上什么辨别身份的信息都没有，被俘后更是服毒自尽，但身上却独留这一块令牌，的确蹊跷，还请圣上明察。太子遇刺一案，着大理寺与御史台联合侦办，务必擒拿凶手，以正视听。好了，你们先退下吧，太子留下。现下众人不在，你老实讲，这事儿是不是你自己做的？父皇不信儿臣，月溪郡主可还昏迷不醒呢。若不是他相救，现在躺在那昏迷不醒的可就是儿臣了。他抬头看着少元帝那副威严的样子，心里十分明白，他们一直是君臣，而非父子。他宁愿相信一直宠着的苏旭，也不愿相信受伤的自己。虽然儿臣也曾嫉妒三皇帝得宠，可儿臣犯不着拿自己的性命去诬陷他，还连累了月溪郡主。是不是儿臣就应该身死异国，不该回来，徒惹这许多是非？胡说！朕只是一问，哪里就不信你了？遇刺一事委屈你了，这事儿朕一定还你一个公道。儿臣相信父皇，但儿臣还有一个不情之请。说吧。月溪郡主与儿臣有救命之恩，现下还未脱离危险，
若他因此有何损伤，儿臣想求取岳西郡主，以报恩情，还请父皇恩准。此事还问过宁王的意见，容后再议。苏弼本意也只是先在少元帝面前留个印象，没想着他即刻应允，于是也不再多言，叩首谢恩后就起身告退了。殿下，这里我来，你去外间候着吧。苏弼不想去探究为何他让他早做防备，为何宁王提前收到信救下了他们，好像他早就知道会有这一场刺杀一样。他又想起了惠苦的话，命定之人可解他命中死结。他从不相信命运，但他不仅救了他性命，解了他的死结，也陪在他身边，解了他心中的死结。命运将我弃如敝履，我昂首与之为敌，但命运让我爱你，我却低下了头，甘之如饴。我是谁？我在哪？我在干什么？痛！郡主，你醒了！奴婢去喊太医。算了，看样子苏弼那厮应该命大，没出什么问题，就是苦了我。郡主体温已经正常，伤口也没有发炎，已经脱离了危险。今后只要好好养伤，待伤口痊愈后就没什么问题了。小兔崽子，你出息了是吧？都敢给人挡箭了，你不要命了？宁熙华眨巴眼，本以为是父女相聚的温情时刻，哪成想老头子一顿怒骂，将这温情掰得稀碎。老头子，我知道错了，下次不敢了。还有下次？你就那么喜欢苏弼那小子啊？喜欢到连性命都不顾了？身体的本能反应是骗不了人的。去挡那一剑的时候，根本没想到什么合作计划、袁术剧情。哼，完了，惨了，我坠入爱河了。嘿，都给人挡箭了，居然还没把人搞到手啊！我宁王府的郡主可不比那些小家碧玉，学什么暗恋奉献，看上了就上，把人弄到手再说。不是，老头子你在说什么？那是太子。太子又怎么了？你还配不起一个太子了？就好像还挺有道理的哈。你这样不行的，算了，你呀，好好养伤，这件事儿交给你父王去操心。搞定太子容易，搞定圣上可不简单。这事儿还得好好琢磨琢磨。宁王一边嘀咕，一边一挥衣袖，潇洒地回去想对策去了。宋一，太子那边经过怎么样了？苏一详细地说了这2天发生的事情。看来这次行刺里面的水浑得很啊。哦，对了，太子殿下昨夜绕过了守卫，来帐中守了郡主整整1夜。宁熙华闻言有些惊讶，但心头却莫名涌上一阵甜。你怎么进来的？翻墙进来的。苏弼当然不会告诉他，他翻墙进来的时候，正好撞到了宁王来雁归居，二人尴尬对视了半晌。最后他遥遥向宁王行了一碗背礼，宁王瞪了他半天，才拂袖而去。宋一呢？那丫头又被你收买了。你这婢女倒是挺机灵，挺有眼力劲儿的。哎呀，你还没谢我呢。感谢岳西郡主救命之恩，小生无以为报。唯有……其实我没挡这一剑，你可能也不会有事的吧？这救命之恩倒是严重了。不，这可是实打实的救命之恩。
你应该知道我并不是身患宿疾，而是中毒吧？宁熙华点头承认，他的确从白洛秋那里知道了他中毒的前因后果。苏碧缓缓道出了原委。听完后，宁熙华一脸震惊的：“啊，这是神之手吧？昏迷前随便一耗就能耗到那么珍贵的药材，还刚好就能解苏碧身上的毒。啊，既然那剑上涂了药，为何不涂一些见血封喉的毒药？何必这么麻烦？因着前朝皇帝死于毒杀，大封建朝后对能制成致死毒药的药材都管控甚严。若是用了这种毒药，总能从药材的出处查出些蛛丝马迹。哦，所以幕后之人为了隐藏踪迹，不敢用毒药，反倒是用上了能引发你救毒的药汁。哎呀，可幕后之人为何会知晓你中毒之事？这不明摆着你这边出了内鬼吗？那你觉得这次刺杀我的是苏旭吗？我觉得不像。怎么说？现场留下令牌这种事实在是有些太刻意了。要是苏旭做的，那这也太蠢了。我觉得反倒像是幕后之人故意为之，虽然明知有蹊跷，但将苏旭推到众人面前，让圣上和朝臣都怀疑他，幕后之人的目的也就达到了。讲真，要不是知道这场刺杀是真的，我都快怀疑这事儿是你做的了。你猜对了。靠，真是苏碧干的啊！这一切……刺杀是真的，不过令牌却是我放的。宁熙华这才放下心来，刚刚差点给他气得升天。唉，不过你什么时候放的？怀柳解决暗中的弓箭手时，趁机放在了一个为首的弓箭手身上。啊，高，实在是高。啊，那这么说来，刺杀还真有可能是苏旭干的了。是也不是。你之前猜的没错，的确是我这边的人出了奸细。放心，只要这两人还活着，怀川他们掘地3尺也能把人找出来。你挡的这一剑，总得让幕后之人付出代价。他俩该不会找了一家杀手组织吧？两方都动手了，可那天来刺杀的明明只有一拨人。应该是，毕竟黑市中敢接这一单的杀手组织也没几个。哦，原来如此。我怎么觉得你心情突然变得不错？知道了幕后真凶当然高兴了，不过你是有多招人恨啊？那两人竟然不约而同都要取你性命。想来还是上次东宫带天子宴请各国使臣一事，让苏旭和苏汉二人都有些坐不住了。苏碧的身体肉眼可见的好转，少元帝也是首次让其行储君之职。也是，苏碧不死，这两人做什么都是徒劳。所以还是要多谢郡主，若不是郡主相救，我怕是要命断魂销于此了。好说好说。你也不怕被人瞧见？怀川他们暗中跟在身后，没人知道这是凌华宫的马车。上次就想说了，你坐马车可比我惯用的好多了。你要是喜欢，这车就送给你了。哎呀，大佬果然财大气粗。这是……不会又要坐船吧？怎么，你能跟贺楼彻泛舟迷枪，就不能与我一同游览这雁荡湖？哎呀，那不是我怕晕船吗？不过跟殿下一起，舍命都要陪君子，更何况七晕船。虽说知晓是逗他开心，但苏碧还是背着马屁拍得心情愉悦。放心吧，这船平稳得很，
不会晕的。自古逢秋悲寂寥，我言秋日胜春朝。哎呀，古人诚不欺我也。伤才刚好，就坐在船头吹冷风，也不怕吹病了再喝上几天药。你呀，哎，对了，你怎么想着带我来游船了？当然不是。那是为什么？之前不是一直喊着要吃螃蟹吗？那时候你的伤还没有好全。这2天我问过太医，说你不用忌口了。这时候母蟹是不肥了，但公蟹还算勉强。这湖里螃蟹虽不算是极品，但现捞现做，胜在新鲜。宁熙华二话不说，喜笑颜开地谢过苏碧后，就大快朵颐起来。宁熙华一口气炫完了几只螃蟹，巴巴地望着用手帕试手的苏碧。能不能？不能。螃蟹性凉，你身体刚好不能多吃。喝点姜茶驱寒。你要喜欢，明年等母蟹肥的时候，我带你去太湖吃蟹，那儿的螃蟹最是肥美，届时让你吃个够。听话。又是带我出来游湖吃蟹，又是赏风观景。如果我没会错意，苏碧难道是在追我？殿下，你今天约我是不是？表哥，雀月见过表哥。想必这就是月溪郡主了吧？你怎么在这儿？这儿是秋天赏风的好去处，我想着表哥向来不会辜负美景，便想来碰一碰运气，看能不能偶遇表哥。看来我今天运气不错。是吗？听闻月溪郡主在秋猎时舍命救下表哥，今日一见，郡主果然乃巾帼之姿，雀月在此谢过郡主对表哥的救命之恩。敢问小姐贵姓？忘了跟郡主介绍，我姓白，名雀月，是殿下的表妹。叔公怜我年幼丧父，便将我接到郑国公府教养。哦，原来如此，我还以为小姐姓苏呢。郡主说笑了。你在这儿等我一会儿，我马上回来。郡主是想当太子妃吗？与你何干？那郡主知道表哥那副温润面孔下藏着的狠戾心肠吗？看来郡主知道。我这位表哥呀，身体虽弱，但抱负远大。郡主又怎知他现在这么温柔对你，不是为了你父王手中那30万的兵权呢？表哥早晚是要问鼎天下的人，郡主若是指望表哥能一直像今天一样待你一心一意，怕是不能如愿了。皇室所谓的爱情，就像这红叶，再是绝美，也终将落入尘土，最终腐烂成泥。届时，兵权为表哥所用，昔日感情也日渐冷淡，可宫里的新人只会越来越多。郡主除了宁王府的支持，还剩下些什么呢？可我好歹还有宁王府的兵权作为依靠，白小姐又有什么呢？不瞒郡主，郑国公府这一带没有女孩，我自9岁起就被叔公接入府中教养，一直以来都是为今后成为表哥的正妻而存在的。表哥回国后，叔公一直想修复跟表哥的关系，我作为白家女，自然肩负起了连接表哥和白家的责任。换言之，表哥娶了我，就等于获取了白家的信任，也相当于获得郑国公府毫无保留的支持。哦，是吗？
我心知郡主救了表哥一命，表哥也有益于郡主。若是郡主这正室之位，我甘愿让出。但郡主也知，表哥今后不可能只你一人，与其让别的不知深浅的女子得利，不如让我成为表哥和白家的羁绊。相信我，我会帮你扫尽那些你不方便出手的障碍，成为你坐稳正宫后位的绝佳助力。谢过白小姐的好意，不过我不是太需要。我都不跟你争这正室之位了，难不成你还想一生一世一双人不成？简直痴人说梦。我和你不一样，我不为任何人而活着。若是他做不到，那换一个便是。别说等他继位后肯定做不到，就是现在，他能为了宁王府的兵权娶你，也一样能为了获得镇国公府的信任而纳了我。你可以试试，看看他会不会为了镇国公府纳你。你就这么自信？不是我自信，我说了，他做不到我就换一个。纵是天子，君若无情，我便休。你疯了！这么说，你是容不下我了。还没等白雀月再说些什么，暴雨突至，硕大的雨点砸得人猝不及防。他也懒得再管白雀月如何，提起裙子就往湖边跑去。跑至一个山坡，他突然觉得身后有人大力推了他一把。宁熙华被人一推，脚下打滑，瞬间失去平衡，摔了下去。既然你容不下我，那这正室之位还是换我来做吧。你受了寒，身上也有多处挫伤，好在右腿只是脚踝关节错位，没有骨折。好不容易肩膀上的剑伤好差不多了，终于不用喝药了。现在可好，旧伤未愈又添新伤，不光得瘸一段时间，还得了风寒，得继续喝苦药不说，回去还不知道怎么跟老头子交代呢。都怪你。怪我，不该留你一个人在那儿的。你跌下山坡，是不是跟白雀月有关？你那个好表妹，不知道从哪儿听的消息，以为我们两家要联姻，上赶着来清除我这个障碍了。那么高的坡，他推我下去，是生怕我活着回来。宁熙华现在浑身都痛，恨不得把白雀月抓回来，重新从那个山坡踹下去，也让他尝尝这不好受的滋味。我知道白雀月是镇国公的人，但你可别劝我忍一时风平浪静，这场子我宁王府肯定是要找回来的，别说我不给你面子。你想多了，这事我肯定会给你一个交代。而且你记着，在我这儿，没有人比你更重要。镇国公没有，镇国公府也没有。乖，吃药。好苦，哎呀，都怪你。都怪药太苦了。你安插在林华宫的眼线我已经全部处理了，之前不动他们，是看在您的面子上。但您不该将我的行踪告诉白雀月，还给了他妄想，让他动手伤了宁熙华。你就是这么跟你外祖父说话的？哼，正因为您是我外祖父，我现在才站在这里跟您说话，换做其他人，我就直接动手了。你翅膀硬了是吧？为了个女子，深更半夜来质问你外祖父？恕我直言，他可比您重要多了。你，岳西郡主背后有宁王府支持，又救了你一命，我不反对你娶她。但雀月本是白家为你准备的正妻，从小悉心教养，最是适合你不过。现下因岳西郡主虽不能成为正室，
但你将他一并纳了便是。我的婚事，外祖父怕是做不了主。都是为了你好，已经顺着你的意让出了正妃之位，只让你再纳个侧妃而已，你还想如何？为了我好，为了我好，所以将我送往刘国；为了我好，所以对我不闻不问；为了我好，所以在我回国的当年就专门教养了这么个玩意儿，只为占据我正妻之位。您究竟是为了我好，还是为了您自己？为了镇国公府好？说到底，你还是在怪我当年送你去刘国为质。我从不后悔当年的决定，那时的镇国公府没有了兵权，就是任人宰割的羔羊。他虽牺牲了一个外孙，但却减淡了圣上的猜忌，换来了镇国公府多年的安稳。你应该知道，这么多年我对你一直如此疏离，也是怕再次引得圣上忌惮。你一直称病，不也是这么想的吗？毕竟没有哪一个天子会喜欢一个身体康健、才华出众，还手握重兵的外家，关系亲密的储君。卧榻之侧，岂容他人酣睡？母后的死，您也不后悔吗？你母后太过柔弱，她不适合那个尔虞我诈的地方。是啊，她不适合，可却是你亲手将她送进那个吃人的地方的。母夏，他已经死了，你还是在怨我？少是怨过，但现在不怨了。若您只是担心我会因此报复镇国公府，那您大可以放心，只要镇国公府安分守己，看在母后和白洛秋的面子上，您最在乎的那些东西都不会改变，镇国公府依旧能荣光不倒。但是别的东西您就不用再想了。白雀月的事情我会找白洛秋处理，白家不会再出一个皇后，皇室也不可能再出一个带着白家血脉的孩子了。您别再痴心妄想了。父亲，苏弼长大了，他跟木夏不一样，他是储君，更是今后的天子，您左右不了他的。父亲，您该放手了。表哥，表哥，您是不是跟叔公说了什么？是不是岳西郡主污蔑我推了他？我没有，表哥，我真的没有。你不该动他的。白雀月见苏弼问都不问，就直接定了他的罪，心里更是慌张。那天他一时冲动，将宁熙华推了下去。那么高的山坡，宁熙华不死也残。若他没了，自然是死无对证；若他还活着，一个残废也不可能坐上太子妃之位，而自己又有叔公撑腰，自然是能如愿以偿。可没想到苏弼根本不听他解释，就直接回绝了叔公，没给他留一丝退路。表哥，我错了，我不是故意的。表哥，我从9岁就知道自己将来会嫁给你，这几年也一直在为能当好你的妻子而努力。我从叔公那儿知道你可能要娶岳西郡主，我只是一时间鬼迷了心窍，真的不是故意伤他的。伤了他，就该付出代价。没事的，叔公一定会有办法的。宁熙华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的睡不着，虽然身上的伤已经不算太疼了，但他这几天还是烦躁的不行。
觉也睡不好，饭也吃不香，整个人都陷入了一种莫名的烦躁中。一看到自己的伤，就想到白雀月，一想到白雀月，就想到那天他说的话，简直是烦死了。别看他那天说的潇洒，什么大不了就换一个，但实际上白雀月的话像根刺一样扎进了他的心口。不得不承认，说到底，他这些天之所以这么反常，不过是因为独占欲作祟，担心苏碧最终和他背道而驰罢了。唉，真的好烦。谈恋爱都是这么麻烦的吗？大半夜叹什么气啊？大半夜的，你这是要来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你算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吗？身上的伤好点了吗？没什么大碍了。白雀月的事情，我很抱歉，是我没有保护好你，不会有下次了。提到白雀月，宁熙华的情绪一下子又低落了起来。苏碧这么温柔，以后若真是没办法一起走下去，我一定会很难过很难过的吧。不要想太多，我说过的，你最重要。你也别太担心，从苏碧中毒开始算，惠国研究着毒都已经快7年了。这世上除了刘国皇室，也就是他最有把握能解这梦里罪了。7年？这7年来他毒发都像今天这样，都不吭一声的吗？他13岁时第一次解毒，那时候整个人疼得发抖，汗湿的就像从水里捞出来一样，但他也是没有喊一声疼，没有掉一滴泪。白雀月的事情是镇国公府教养不当，让郡主受了委屈。世子多虑了，他是他，镇国公府是镇国公府。郡主大度，我为白雀月定下了一门婚事，几日前她已经被送往冀州出嫁了。镇国公没有意见？父亲老了，没有精力再操持这些后辈的婚事了。好家伙，白洛秋这意思是以后镇国公府全权就是他做主了，镇国公被架空了。世子不早就是镇国公府的掌权人了吗？我不像父亲忧思多虑，有我在，无论苏碧最后和谁成亲，镇国公府总是站在他的身后。这是镇国公府欠长姐的，也是镇国公府欠他的。其实父亲已然许了你和岳西郡主的事，白雀月既然犯了错，你大可以再从白家旁支随便挑一个姑娘纳了，安了他老人家的心，想来岳西郡主也能够理解。不会有别人了。你要想好，此生路长，你又必定身居高位，此时的欢喜不一定就能携手到老。有时候我觉得没有他也不会有别人，就像这月亮，没有了它还会有另一个月亮吗？这根本不需要想。那是白洛秋第一次从他一向冷硬的眼神里看到那么温柔的光，那缕光让他根本不忍心服了他的意思。他只希望他这个尝尽世间苦痛的外甥，无论有什么心愿，皆能得偿所愿，一生圆满。我现在不知道你们俩是什么情况，也不知道你们今后会走到哪一步。我只希望无论结果如何，你都能待他好一些，再好一些。你可能觉得我自私，但其实我心里清楚，他现在已经不需要我们这些亲人所谓对他的好了。可是他需要你。我会尽我所能。哦，对了，忘了告诉你了，白雀月出嫁前不小心摔下了假山，右腿瘸了，治不好的那种。瘸了？唉，
是啊，那小子可是舍不得你受一点委屈，要不是看在父亲的面子上，白旭月都不能活着离开京城。你被伤1分，他恨不得10倍讨回。宁熙华闻言心里一动，看向还紧闭的禅房门。苏碧这人真的是很难不让人心生欢喜啊。阿弥陀佛，贫僧不负所托，殿下的毒终于是完全拔除干净了。之前郡主问过贫僧的问题，不知道郡主找到答案了吗？当时大师让我随心而为，现下我已是寻到答案了。无论是苏碧的命运还是他的命运，从来都不是简简单单的一本书的剧情就能决定的。当他穿到了这本书里，就注定了他和这书里的每一个人都会发生变化。命运从来都不是既定不变的，而他要做的就是握住自己的命运，再不让所谓的原书剧情影响他的人生。阿弥陀佛，郡主慧根不浅，福缘深厚。不知殿下的情况，方便我进去探望吗？可以的，郡主请。疼吗？苏碧有些恍惚，好像已经很久都没有人问过她疼不疼了。疼。那，吃块桂花糕吧，甜甜的，吃完就不疼了。你知道吗？我13岁那年刚回国的时候，特别想吃桂花糕。虽说7年未见，他对父皇也心中有怨，但到底还是存着一丝如沐之情。那天他刚到御花园，便看见父皇、苏旭和孙贵妃在一起。父皇正手把手地教导苏旭写字。哎呀，还是圣上会教人，旭儿一次就能写成这样了。老三不仅性格像朕，这字居然也能临摹的有朕的几分神韵，我儿聪慧呀。来，奖励你一块桂花糕，希望你不负朕望，勤勉砥砺，学有所成。没有人注意到角落边，他这个空有其名的皇太子，他就像一个外来者，突然闯入了不属于他的世界里。可这本来都是属于他的呀。他突然想起了自己，因为没有名师教导，只能偷学偷练，至今仍旧写得潦草的大字。想起他好像从来都不曾尝过那桂花糕是何滋味。那刻起，他才突然意识到，这些年里他究竟都失去了什么。不光是母后，还有他本该安定美满的生活。那时候他就想，总有一天他要拿回所有他所失去的东西。总有一天，当他站在那个最高的位置，他再也不会被人放弃。那时候我没有吃到桂花糕，此后也就再也没有吃过了。没关系，即使没有圣上教导，你现在的字也一样是方圆兼备，风骨天成。喏，就像你少时没吃到的桂花糕，现在啊，就躺在你掌心。郡主，这天瞧着已经阴了好几天了，最近怕是要下雪了。哎，您多穿一些，仔细别冻坏了身子，像圣上一样染了风寒。我的好松衣，这云泉宫到处都是汤泉，比京城不知道暖和了多少。你瞧瞧你给我穿的，再这样下去，我都快裹成球了。入冬不久，少元帝就因感染风寒病倒了。几经治疗，风寒是痊愈了，但毕竟年龄大了，一到冬天，少元帝就身寒体虚，小病小痛不断。太医建议好生调养，
于是少元帝便携着一众大臣宫眷，前往了离京城几十里远的盘山云泉宫过冬。我说你来这么晚，就是为了打扮成个球一样来赴宴？就算是个球，你闺女也是最可爱的那个球。宁熙华拾掇完，才有心情四下观望，却看到了林梦离挨着四公主。这两人什么时候这么要好了？按理说林梦离是没有资格跟着来云泉宫的，但四公主却以伴读为名，硬是给小白花塞了个位置，让她跟着一起到了盘山。唉，果然女主总是无处不在的，根本不管这场合她能不能来，反正她最后总能找到各种合理的理由出现。哼！她转头下意识去寻苏碧，却正好对上了苏碧看她的视线，像是偷看被人逮个正着。宁熙华莫名就有些害羞的别开了视线，想了想，哎，不对，我害羞个什么劲儿啊！哼！于是他大大方方再次回看过去，对着苏碧那双专注看着他的眼，甜甜的弯了弯眼睛。苏碧面色不变，但眼底却是浮出了笑意。宁王在一边摸了摸胳膊上的鸡皮疙瘩，端起了酒杯轻酌一口。恋爱的酸臭味儿。唉，一个个都这么大了，却是都还没有成婚。过了年，太子都要加冠了吧？老三老五也都不小了，朕还等着当祖父呢。圣上说的是，臣妾也想着抱孙子呢，可旭儿就是不开窍。也不知道啊，是不是心仪暗恋哪家姑娘呢？宁熙华暗中翻了个白眼，只做不知。反正孙贵妃又没点名道姓是谁。宁王见孙贵妃和苏旭母子这番作态，皱了皱眉头，面色不愉。那苏旭都敢在他宁家军中安插细作了，要不是没有证据，他早就向圣上参他一本了。跟他结亲，他是脑子抽了，上赶着直接给人送上门吗？少元帝本也考虑过将宁熙华许给苏旭，毕竟孙家无甚根基，一家荣宠全在皇恩，不怕宁王府与孙家结亲后强强联合。加之苏旭又是他最寄予厚望的儿子，自然是想给他许一个家世容貌都上佳的女子。但看宁王面上露出的不满之色，他还是暂时压下了这个念头，准备事后再跟宁王详谈。四公主也及笄了，她的婚事也不能耽搁。孙贵妃也知道苏旭的婚事不可能三言两语就定下来，臣妾心中倒有一人选，可为悦儿良婿，就是不知圣上同意与否。哦，说来听听。就是怀化将军秦颂风。少元帝闻言有些惊讶，他意味深长地看了孙贵妃一眼，但到底是没说什么。哎，老头子，怀化将军是不是就是兼任御林军统帅的那个？就是他，正三品将军，御林军统领。重点是，他是个官夫。啊，官夫？孙贵妃是想要四公主去当继室，这么刺激的？我不嫁。父皇，怀化将军虽然英姿威武，但儿臣却更喜欢文质彬彬的少年郎。父皇一向宠爱儿臣，想必也一定会为女儿挑选合心意的驸马。儿臣年纪小，性子也不够稳重，担不起将军府的重担，恐非将军良配。四公主这话可句句都在暗自嫌弃。怀化将军年纪大还粗鲁，宁熙华也是吃瓜吃得正嗨，亏得苏月还带了点脑子，知道说是自己配不上，没有开口直接嫌弃人家丧妻。臣谢过贵妃信任，但公主金尊玉贵，臣实在高攀不起。
这秦颂峰虽然已过而立，但长相英武，身居高位，又是少元帝亲信，以他的身份，即使娶季氏，京城也有大把的勋贵，上赶着送上自家嫡女，的确是犯不着娶个公主回府供着。更何况这个公主还是个嫌弃他的。爱情严重了，既然你二人都无异于此，既非良缘，此事也不必再提。偷鸡不成蚀把米。可不是嘛。孙贵妃宁愿把四公主送出去当继室，可不就是把主意打到秦颂峰统领的御林军上了吗？政治嗅觉灵敏的一些老臣们已经发觉，一场冬至宴怕是拉开了皇子皇女们择亲的序幕。宁王看着一边还傻呵呵吃瓜的女儿，有些怒气不争，暗自盘算着如何才能让自家闺女如愿以偿。朕也不和爱卿绕弯子了，岳西郡主的婚事你是如何打算的？不瞒圣上，臣自是一切以西华的喜好为主，但若说臣自己的打算，臣却是希望她嫁入一个普通的富贵清闲之家，身份低一些也无所谓，臣也能护她免受欺负。爱卿爱女之心令人动容啊！朕观岳西郡主灵秀大方，很是喜爱，也不知朕的这些儿子们，他能不能看上？圣上言重，殿下们若是能瞧得上西华，自然是西华的福气。那你看老三怎么样？三殿下文武双全，实为良配，可不知为何却是与西华不太对付。上次秋猎时，西华武壮还伤了三殿下，这俩人在一起，臣实在是担心会成为一对怨偶啊。少元帝也是想起秋猎时岳西郡主跟老三闹起来一事，心下犹疑。他自是不想结亲不成反结仇的，可宁王府就这么一个郡主，让岳西郡主外嫁，他实在是不放心。只有让她成为皇家媳妇儿，宁王才会有所顾忌，不敢有丝毫妄动。少元帝这时忽然想起来，之前太子向他求娶岳西郡主一事。那太子呢？太子殿下芝兰玉树，但爱卿有话直说，无妨。这话说起来冒犯天威，但还请圣上体谅臣爱女心切。上次西华无意为太子殿下挡下了一剑，他虽不说，但臣当时就知道西华可能心悦殿下。但太子殿下一向身体虚弱，臣担心西华今后孤苦无依，臣该死。少元帝却是听懂了宁王的意思，岳西郡主本人喜欢太子，但宁王担心太子早夭，因此不太放心。本来他是没考虑过苏碧的，但现在想想好像也还不错。不论镇国公府跟太子是真不和还是假不和，如今太子示弱却是事实。宁王府和镇国公府，一个驻守北疆，一个驻守西域，势力范围地处甚远，倒不怕他们有什么勾结。加上岳西郡主又心悦太子，拿太子来牵制宁王府，似乎也不是不行。但帝王多疑，他还是对宁王府和镇国公府有诸多顾虑。爱卿只是尽一个父亲的职责，何罪之有？谢圣上体谅，臣只是说了一些心里话，但无论圣上给西华指了谁，都是我宁王府满门的荣耀。朕知晓了，此事容朕再考虑考虑。宁王这个老狐狸，就是算准了，朕不敢乱递鸳鸯谱。看来岳西郡主的婚事还得细细斟酌呀，此事不容差错。哎，西华之前的伤可都痊愈了。
谢娘娘关心，已经都好全了。那就好。西华过了年都要18了吧？婚姻大事可耽误不得了。对未来夫婿有没有什么心仪的人选呀？哎呀，又来了！苏贵妃还没死心把我跟苏迅凑成一对儿呢。要是没有，你看旭儿。哎，娘娘，我其实心悦一人，不好意思跟娘娘讲。不过我父皇知晓后已是同意了。啊，不知是哪家少年郎能得西华的青眼呐？哎呀，娘娘别问了。嗨，这不是还没定下来吗？女儿家多挑挑总没坏处的。再说我家旭儿也不差嘛，西华呀也可以考虑考虑。啊，娘娘不知道吗？知道什么呀？大家都知道三殿下心仪邻家小姐，两人已经是私定终身了。没有的事儿，西华哪里听来的？啊，可是外面的小姐们都这么说。西华不用听外面的胡言乱语，区区一个庶女，即便旭儿瞧得上她，也不过是一儒人，西华无需介怀。好嘛，连个侧妃都没捞到，小白花在孙贵妃这混得不行啊。今日宫宴繁杂，本宫累了，西华也早点回去休息吧。是。